这个男人每天都要体验100种死法，只为了能快速觉醒成为超能力者，因为他就要被怪物找上门来了。然而就是这么能作死的他，却卡在了99%的进度条上，而命运之书也只能读取他10岁之后的记忆。原本该是衣食无忧、纸醉金迷的富三代，无奈3岁时爷爷去世后，父母便吃喝玩乐败光家产后卷款跑路了，独留他一人面对众多债主。好在他爷爷有先见之明，立遗嘱将家里的老宅留给他，讲明只等他成年就能继承，这才让他不至于流落街头。只是这栋别墅好像有点问题，每天从凌晨开始，厕所里就不断有滴水声，走廊里的地板也嘎吱嘎吱响，仿佛有人一直在走来走去。半夜还有人在床边叹气，但在这样的环境下，他还是顽强成长起来了。而今快要成年的他，看着快要跌破3位数的存款，暗叹一口气，只求接下来的面试顺利。片刻后，一房间里，金发男看着手里的简历，怀师吗？这姓名倒是少见。抬头望向他，哥特系少年啊，现在倒是不少人好这口。放下简历的他就向怀师表示，你来之前可了解我们俱乐部，我们要的可都是精英。见此，怀师伸手示意他懂，而后拿出英皇8级证书，还说自己大提琴拉得不错，要不要现场来一段。然而金发男却连说3个 no， 紧接着拿出一个纸箱让怀师挑挑看最擅长什么。朝里看去的怀师瞬间蒙圈，只觉得自己 24K 钛合金狗眼要被亮瞎了，不可置信般问道，这是啥？金发男却笑眯眯表示，富婆快乐球、富婆快乐丁、富婆快乐火之类的，你会哪个？见此他顿时惊呼，你们这不是餐厅招乐手的吗？却见金发男拿出招聘传单表示是招男公关，但不死心的他硬着头皮说会富婆快乐琴可不可以？见金发男不语，只好转身走了，他只想卖艺不卖身了。然而金发男却叫住他，还往他手里塞了瓶高档护肤品，表示这是会所一哥私人赏的，我们会所就缺你这种类型的。成年人世界有多困难和复杂，想必你也体会到了，回去好好考虑考虑。看着关上的房门，怀师就想把护肤品往垃圾桶上丢去，但瞬间又停住了，想着这是高档货呀，或许能卖几个钱呢。走出俱乐部的他就掏出手机打电话，接通时就破口大骂，特喵的老杨，你有病吧？好端端你介绍我去面试什么牛郎？你想赚中介费想疯了吧？但突然就听到远处传来爆炸声，转头望去却见是码头那里燃起熊熊大火。这时天空中也下起雨来，他急忙挂断电话就往家里跑去，想抄近路的他朝小巷里跑，却迎面与一人相撞在一起。那人突然抓着他的手塞给他一个盒子，紧接着口吐鲜血，而后便倒地不起了。混在他血液中被吐出来的还有一条小金鱼。遇到这种事情的怀师小朋友表示不用慌，报警就完事了。而后到局里做笔录，完事后有人带他去领回随身物品，还直夸他心理素质强大。遇到这种事第一时间报警是对的，夸的怀师不好意思直挠头。但他心里想的是，那头码头刚爆炸，这边就窜出一个死人，还将不知名物往他怀里塞，不报警等着你们来抓吗？他虽然穷，但还不想靠吃牢饭度日。走出局里的他看着乌云密布、电闪雷鸣的天空，瞬间又无语又来，他怎么这么倒霉啊？垂头丧气的往家里走去，却不知他的影子不知何时已化为了一只乌鸦形状。回到空荡荡的老宅，他像往常一样大喊我回来了，只是无人应答罢了。走上楼梯的他回想起过往，他能活到现在也算一个奇迹了，不仅活下来了，还活到了可以努力凭借自己的成绩得到全免奖学金的大学特招的阶段。回到房间的他躺在床上，想着只要再找到一份可以赚更多钱的工作，一切应该就会慢慢变好，步入正轨。是啊，应该，一切都只是应该而已。人生总如此痛苦，还是只是童年如此呢？这时手机突然滴滴滴的响，打开一看，班群里瞬间99加消息，而讨论的竟是他应聘牛郎的事情。而且这时窗户玻璃突然碎裂了一些，这让外面的风雨顺着裂开的口子往房间里飘来，瞬间把他打得全身湿透。倒霉透顶的他怒吼贼老天，我要逆天！然后一道雷电就瞬间劈在窗外，顿时把他吓得跌落床下，连忙表示不逆了不逆了，求放过。随后垂头丧气地坐在床边，伸手捡起地上的书本。这本书是他悲惨人生的唯一亮点，是他9岁时捡到的金手指，撕不烂烧不坏。原本他以为只要拥有它，人生就会改变，从此出人头地成佛做祖不在话下。然而他只会每天自动记录他的沙雕日常，其余啥也干不了。随后翻看他今天的倒霉日常，暗叹这种东西要是被别人看到，那可丢脸丢到家了。紧接着就发现了异常，比平时厚了不少，里面多了很多人物生平。那么难道是被雷劈了一下激活了吗？只是为啥都是同一公司的人啊？然而此时他却感到很困，接着便一头栽在床上睡了过去。这时外面电闪雷鸣，将窗户上展翅欲飞的乌鸦身影映照在房间内。但此刻的怀师感觉自己好似在做梦，梦中的自己变成了一个小保安，偷懒被老板发现挨揍了一顿，看着老板离去的背影暗骂晦气，转身却发现一道身影朝他走来，顿时大喝干嘛的？但来人瞬间来到他面前，没等他有所反应就被嘎了腰子。来人越过他继续朝里走去，最后的印象是这人长着张猴脸，而后好像他又变成另一个正在浴室洗手的人。接着发现门缝有血液流淌进来，没等他反应过来，门就被一只血手推开，紧接着映入眼帘的就是那个猴脸人，顿时把他吓得魂飞魄散。紧接着现实中的怀师便惊醒过来了，慌乱的他跌落到床下，但这痛感也让他松了一口气。爬起来的他还有些惊魂未定，谁他喵的会做这种梦啊？被杀了一次又一次，这也太奇怪了。而后想到昨天遇到的死人，该不会他就是被剖开肚子死的吧？但随后打消了胡思乱想的念头，起身想去洗把脸提提神。然而开门后就见几把长枪短炮对准自己，瞬间冷汗直流，并举手示意自己毫无反抗之力，大哥们别开枪啊！金豪洗浴刚开张的一家会所，从里到外没一个活口，直到送外卖的人发现了情况报案，
等他们到了，已经过去了1个小时。而随后青浦区的一座警局也遭到了袭击，但没有人员伤亡。这时爱情突然问他有没有监控，却听警长说这里只拍到了一个背影，其余监控都被拆走了。但警局那边有录像能看清凶手。闻此，少女点开视频，只见一个猴脸人在摄像头下狞笑，他赫然是梦里杀了怀师一次又一次的人，并且手上拿着的盒子就是昨天死人塞给怀师的。那就是说怀师梦里体验的是会所里的人的死法。此时爱情询问男人这盒子是什么，男人看来一眼表示是昨天局里刚接收的一件证物，还没来得及鉴定呢。而资料显示是一个瘾君子所有，昨天被发现死在一条小巷里，而且死亡前一天他来过这个会所。爱情瞥了一眼他，淡淡说道，不仅如此吧，我听说昨天港口还发生了爆炸案，而这个人就碰巧死在了附近，对吗？见警长点头就继续道，真有意思，一个瘾君子与人在码头火拼后死在了小巷里，而他玩过的会所就被人血洗了，连保存证物的警局也遭到了袭击，就因为他身上带着这个盒子，接连发生这么多事，而我作为天文会新海市的检察官，竟然是最后才被通知的。闻此警长汗颜，并表示抱歉，他也不太清楚上面流程是怎么回事。见此爱情表示理解，毕竟有谁会喜欢一个不到20岁的女瘸子在自己头上指手画脚呢？而后让他把发现瘾君子尸体的报案人资料给他，看着屏幕上怀师的资料，爱情忍不住啧了一声。而后就有上一集末尾怀师醒来发现被长枪短炮对准的一幕。新海市特事处，此时的怀师生无可恋，他嘴皮子都磨破了，前后说了20次经过，但这些人就是不罢休。他此时破罐子破摔道，老子不伺候了，要杀要剐随便吧。见此的爱情拨打电话呼叫外援，而另一边接电话的却是牛郎一哥。这个世界对于软弱者没有温情，也不会给怯懦者逃避的余地。神明被时代抛弃，旧世界堕落成地狱，人类只能生活在陷境这个狭窄的庇护所内。陷境之外有常人绝对不能踏入的边境和绝对不能被人窥见的地狱。而这世界存在着名为白银之海的造物，它是缔造着庞大世界的源头之一，但它真正的核心却是由所有人类的原质投影汇聚成的。这一片无形的海洋庞大到难以想象，所有存世的人质都不过是从其中所流出的分支。而踏上升华之路，令自身的铁石本性穿过白银之海，升华为黄金之魂的人，被统称为升华者，他们是真正拥有灵魂的人。而没升华的人，自身的认知和意识便只能依靠大脑神经突触之中那一簇簇游离的火花承载，无从应对陷境之外的黑暗和风波。因此只有升华者才能知晓这世界的部分真相。而这世界有几大官方升华者组织，他们的责任是维持陷境的安稳，其一为天文会，陷境的维护者，白银之海的守护者，联合国下属部门，成员遍布世界，主要目的是遏制边境流毒和升华者犯罪事件。其二为统辖局，天文会的权力主导机构，本身由各国政要和各大垄断集团所构成。其三为特事处，为了避免升华者迫害普通人而建立的暴力机构，其大部分成员都是经过精锐训练的士兵。其四为社保局，特事处的上层机构，是东夏国针对升华者进行管理的部门。当然有正义必有邪恶，绿日，边境最大恐怖组织，意在破坏陷境中的安定，针对天文会发动恐怖袭击。归境之名，地狱中的组织，目的是摧毁陷境，其背后的存在是24个毁灭要素之一的邪神牧场主，而24个毁灭要素，每一个都拥有将陷境彻底化为地狱的恐怖力量。当然他们自有天文会去头疼。而现在这个在陪富婆喝酒的牛郎一哥，就是一个升华者，他的能力之一是把男人掰弯。这不接到爱情电话的他，马不停蹄地赶到东海市特事处，推开门的他就喊道，又是哪只迷途的小羔羊在等我拯救啊？而后便与怀师对视了一眼，两人瞬间激动起来，同时惊呼怎么是你？而后怀师慌忙环顾四周，表示招个牛郎你们至于这样吗？你们早说我就同意了。但此时一哥伸手摘下眼镜，紧接着眼冒蓝光，并伸出食指放在怀师眼前，而怀师就看了一眼，瞬间变成了痴汉模样，色眯眯地看着一哥，大哥，我们又见面了，不好意思，上次我实在太不礼貌了，或许可以重新认识一下。小弟怀师，你们还请人吗？我明天就可以去上班。一哥却不回答，直到小兄弟我们也算认识了，问你几个问题可好？闻此怀师疯狂点头，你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我银行卡密码是52013。没等他说完，一哥急忙打断，并让他说昨天干嘛就可以了。还有只不知道送到警局的盒子装的是什么东西。神经失常的怀师把自己卖了个底朝天，但就是没有特事处需要的内容，确定怀师无害，而且也问不出什么来，特事处就把他放了。走在街上的怀师想起刚刚自己痴汉般的神情，顿觉胃里一阵翻腾，瞬间吐了出来，大骂一哥死变态，到底对他做了什么？该不会给掰弯了吧？这下真是清明丧尽了。随后又想到那个诡异的盒子，顿感大事不妙啊。而后又想起昨晚做的梦，是在一个洗浴中心发生的，仔细想想好像有点眼熟啊，但就是想不起来。坐下等车的他无奈叹了口气，突地朝前方看了一眼，瞳孔瞬间收缩，不可置信道，怎么可能这么巧呢？马上要死了！谁？会说话的怪东西。当初天天盯着人家不眨眼，现在叫人家怪东西。你是那本破书？刚刚说的话是什么意思啊？看此前的记录，你不是都亲身体验了？除你以外，见过盒子的人都死了。需要的话是你啊。
经历了一连串事件后的怀师选择相信乌鸦，听他安排买了一堆古代炼金的物品，但还是询问乌鸦这些到底有什么用。闻此，乌鸦解释道：炼金术啊，用于制造你这样普通人都能使用的圣痕。倘若升华者所拥有的灵魂本质是神权的雏形，那么圣痕则是解析神灵遗产而诞生的成果。通过回溯奇迹的残痕，寻找通往神圣的道路，对神明进行模仿，对神的权威与残存痕迹进行调查，所研究出来的就是圣痕的存在。以金属和熏香组成秘仪，模仿庞大的奇迹而所制造出的微小奇迹，就是圣痕。听到这，怀师忍不住问：这世上真的有神存在吗？而乌鸦沉吟片刻后就说：曾经有过，不过都死了而已。被时代抛弃的东西，对于如今的世界不足为虑，再过不久恐怕连铭刻的价值都没有了。没听懂的怀师表示，只要练出这个圣痕，他是不是就能和过去悲惨的日子说再见了？听到乌鸦肯定的回答，怀师撸起袖子就是干。转眼间就是凌晨3点，此时的怀师在做最后的收尾工作，把手指划破滴血进容器内。紧接着天空中不知哪里飘来的金色气息，它们自动汇聚到容器底下的火焰上。见此，怀师震惊道：这是什么？乌鸦表示是人的灵魂原质，如今每一秒都要燃烧掉1人份的灵魂。不过不用担心，这些都是那个盒子的存货。这让怀师愕然，也就是说那盒子装了成百上千个灵魂，怪不得那些军队百般折腾我。再想到那个猴脸人，如果不练出圣痕，那他不就要……这是乌鸦提醒他，别想那么多了，开始吧。闻此，他稳定心神，将碗里的液体往容器倒去，瞬间蓝光冲天而起，将石髓管照得透亮。这时乌鸦张开双翅，希望这一次是真的赌对了吧。接着往容器里冲去，紧接着就是更加猛烈的蓝光冲起。片刻后，光芒散去，容器里瞬间飞出一物，只见是一根晶莹剔透的羽毛，接着缓缓飘落到怀师手上。同时乌鸦的声音响起：这是如今我的本体，无谱系的特型圣痕，事项分支。而这时他身后的书本在震动发光，紧接着自动翻开，看着上面居然有自己的信息，不由问道：它究竟是什么？乌鸦话语响起，硬要说的话，它大概是天国在地上的最后残影吧，你可以称它为命运之书，你自己琢磨下用法吧。我要先睡一会儿了。怀师翻看着书页，再瞧了瞧手上的羽毛，随后将其朝书页上触碰而去，一道白光亮起，怀师便变成了另一人。此时的他好像是在军营里，前面是2人在对打。这时教官瞟了他一眼：来，咱们练练。接着他就被揍成猪头。此时教官大喝：陈波，你个瓜怂，没吃饭啊！这让怀师一惊，随后想起是那本命运之书上记载的保安的名字，这是他的记忆吗？接着就是不停的受虐，随后就是经历不同的记忆。不知多久，他猛然惊醒过来，而后大口喘着粗气，紧接着就发现手上正打着点滴。这时乌鸦的声音传来：你醒了。与此同时，一处不知名楼盘，猴脸人推开一扇门，只见里面坐着个光头男。猴脸人将手中包裹丢给他，光头男急忙打开，拿出里面的盒子，随后惊呼：里面的东西呢？该不会是你私吞了吧？却见猴脸人表示他拿到就是空的，而且他也没有本事独吞那些玩意，这让光头男暴怒起来：找，一定要找出来所有碰过这个盒子的人。此时怀师从他人记忆中苏醒过来，翻开书本，发现自己多了4个技能，而书本上原本记录他人的资料也消失了。乌鸦见他疑惑，就解释道：命运之书如今绑定在你身上，只会记录和你有关的东西，之所以会记录这些断章，大概是他们都因你而死吧。其实总数大概有70多个人呢，可惜只有4、5个人的原质足够将自己记忆里印象最深刻的记录留下来。怀师叹了口气，因为我把那个盒子交到警察局，他们才会死吗？如果我没有这样做，是不是只要死我一个就够了？要这么夸张的吗？乌鸦话语也低沉起来：没错，就是这么夸张啊，怀师，这个世界就是如此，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安稳。而后转头看向他：你渴望拥有灵魂吗？闻此怀师纳闷道：灵魂这东西不是人人都有的吗？见此，乌鸦将白银之海与升华者相关的事说了出来。如今根据全人类的原质沉淀速度，白银之海每年大概会有300、400个升华者名额，不过这个轮不到你，没出来之前就会被统辖局的各个分部瓜分掉，名单都排到10年后了。但实际上大部分升华者都不是靠天文会的特殊许可，而是偷渡一般的自主觉醒，这就是你要走的路。对于其他人，这个过程自然千难万难，就好像带着寥寥无几的储备，搭乘火箭飞出大气层，天时地利人和缺一不可，不然就是机毁人亡。而后飞到他肩膀上道：但你不同，你有命运之书在手，就等于是通天大陆在脚下，别人都是伊卡洛斯，你是爬梯子，稳得很。怀师看着手里的命运之书，便询问那到底该怎么做。乌鸦凑到他耳边蛊惑道：很简单，只要去杀人就好了。如果你亲自动手，命运之书的记录一定会更加的具体，只要有它，杀的人越多，你就会越强大。不是有那么多人看不起你吗？你心里一定恨得要死吧？不止你的同学和老师，还有抛弃你的父母，这个世界对你并不友好，你何必仁慈对待他？说完，乌鸦瞥眼看着沉默的怀师，果然被吓到了吧？然而怀师却突然坏笑道：真的吗？转头看向他：只要杀人就行了吗？那就从李武阳开始吧，谁叫他总是跟我炫耀他爹和好叔叔，还有那个和他眉来眼去的女人，2人可能早就搞到一块了。英语老师是第3个，总是在班上说我风凉话，还有那个觉得我偷了他钱的死胖子，他哥哥也不是个好东西，总在学校打架。此时的怀师掰着手指头露出邪恶的笑容：我这可都是在为民除害啊，老杨那个臭中介也要死，嘴巴随便动动就抽我2成工钱，他们都应该死，因为他们得罪了我，对不对？说到这的怀师突然低沉下来：但不应该这样的，是吧？
面对乌鸦姐姐的蛊惑，怀师将自己摔在床上丧道：“我知道不是每一个人都应该喜欢我，我可能不合群，也不太受欢迎，也或许有的时候一些人的行为需要一些惩罚，但他们没有一个是应该死掉的，他们都是活生生的人，和我一样，他们不应该死，就像那些会所中的人不应该死一样，哪怕他们或许有罪，但他们是无辜的。所以我不喜欢你说这些话。”而后猛然坐起，咬牙切齿道：“非常非常不喜欢。”这让乌鸦遮目哭泣起来：“干嘛这么凶嘛？大姐姐也是为你好啊，况且如今姐姐整只鸟都是你的了，开始合作前稍微试探一下都不可以吗？”而后委屈巴巴表示：“看在姐姐一片赤诚的面子上，给一个亡羊补牢的机会好不好？”见此，怀师不由询问是什么，乌鸦顿时开心地竖起一根羽毛：“很简单，既然你不愿意杀别人的话。”而后眼神锐利起来：“那就只能杀你自己了。”为了活命，怀师只能同意这个计划。此时的他躺在床上，视像分支点在命运之书上，一道原质瞬间涌出，包裹住他。等他清醒过来时，已经变成一个正在等地铁的人。紧接着手机震动了下，拿起一看，却是旗下员工的信息，问他为什么解雇他，他的房贷、车贷、家人要怎么办？同归于尽吧。就在这时，地铁就要到站了。一个男人出现在他身后，而后将他用力往前推去，然后就领盒饭了。等他再次睁眼，发现自己变成了身穿外骨骼的士兵，而天空则是无数怪物在战斗中再次领便当。再次睁眼，又变成了一个古人。此时他正被绑在烧烤架上，前方一个男人拿着火把朝他走来。见此，怀师冷汗直流，我擦，过分了呀！就在怀师体验各种死法时，另一边的爱情带着一哥来到码头的爆炸现场勘察。爱情看着手中的电子资料，表示又发现了几具尸体，都是瘾君子，临死前全都被拷问过，死相惨不忍睹。这时一哥分析道，集装箱里报关的货物是送往欧洲的电子产品，报关的是一个皮包公司，往下查的话，除了替罪羊什么也不会找到。那个盒子型的东西是边境遗物吧？有人在拿它牟利吗？所以是分账不均引发内斗，而后活下来的人拿着他的战利品跑路了，最后遇到那个哥特系少年，然后死了。对了，那个少年叫什么来着？见此，爱情在一旁回道，怀师。闻此的一哥凑到爱情面前，一脸玩味，你认识？爱情也不否认，接着拿出一个透明的东西给一哥看，这是现场找到的迷幻药，最重要的是里面混有原质，也就是说这是那个盒子型边境遗物制造出来的。这让一哥顿时愕然，喂，这是闹大了吧？还有这跟我有什么关系？虽说我是收钱办事，但好像不用知道的那么具体吧。在下先告辞了。却见爱情沉着脸不表态，瞬间压麻了，你不会要灭口吧？而爱情只是面露微笑看着他，这可将一哥吓得不轻。见效果差不多了，爱情就说出目的，我需要你去一个地方。与此同时，光头男通过监控也终于找到了与盒子有过接触的怀师。这时命运之书上由原质汇聚成一道月牙形状物，见此乌鸦一愣，竟是月相吗？真稀奇啊，可惜格局太小了。而后用视像分支朝月相中间点了一点，紧接着乌鸦身影慢慢虚化，最后的话语响起，机会已经给你了，怀师，究竟能不能架起桥梁，由虚入实，就看你自己的了。不知不觉时间已来到午夜，苏醒的怀师此时正坐在后院哭泣，宝宝心里苦啊。这时乌鸦从地下冒了出来，有时间抱怨，不如去多死几次，说不定就能冲破进度条成为升华者。怀师转头看着他表示，信你就有鬼了，为了活命要先去死，这不是本末倒置吗？而且我都快要死麻木了。忽然房子里传来声响，这让怀师忍不住吞了吞口水，不会是那怪物找上门来了吧？而乌鸦则表示不好说，也可能是我用你家电线偷电的事儿发了。闻此怀师一惊，特喵的你什么时候背着我干了这种好事？但乌鸦却拿着手机继续道，实际上我还偷拉了一根网线， WiFi 信号还挺不错的，要密码吗？无语的怀师不想再理会这只作妖的乌鸦了，捡起锈迹斑斑的铁块说道，可能是进贼了，反正这种事也发生过几次了。但乌鸦却坏笑不语。此时的怀师在门后小心翼翼查看里面的情况，见一楼没人，轻步走到楼梯底下，这时就听到楼上传来翻箱倒柜的声音，这让他瞬间怒了，做贼就不能低调点吗？我都要破产了，你们还砸我家伙食儿，叔可忍婶不可忍。紧接着往楼上冲去，来到房门前的他往里看去，就见两个贼人正准备对他的大提琴下手，怒不可遏的他瞬间冲进去并一跃而起，而后一铁块砸在一人脑袋上，接着趁另一人没反应前挥舞铁块朝他砸去，奈何铁块不给力，瞬间断成了两半。贼人见到这一幕，顿时朝他扑过去，怀师见此不惊慌，一拳对在他胸口，而后5、6、7、8拳，再来一脚踹小腹，却被贼人抓住脚，接着脖子也被抓，而后就被压在地。贼人表示你能啊，有种你就再继续。此时另一人已醒，拿着铁锤朝他走，就在命丧黄泉记，想起伤心的往事，劫灰就在手里锯，朝着贼人脸撒去，大家就痛哭流涕，但都在此伤心记，还不忘记继续揍，你一拳啊我一拳。再见贼人拿起锤就要朝他头砸去，砰的一声枪响起，就见贼人领盒饭。见此两人皆一惊，原来在刚才怀师恶斗两贼人时，爱情突然出现开枪杀死一人，而后一哥瞬间冲出来到最后的贼人前，贼人只看他一眼，眼冒爱心流哈了，询问帅哥金贵庚可不可以捡肥皂。帅哥想问他目的，贼人却已爽上天，燥热难耐身自然，瞬间化为了飞灰。见此的爱情看向怀师，好久不见。然而怀师却一脸懵圈，他好像不认识他吧，但还是尴尬的打了个招呼，这让一旁的一哥瞬间笑出了声。丢脸的爱情怒火中烧，既然如此，别怪我拿你们做诱饵了。虽然不知道那些人为什么要杀怀师，但只要有这诱饵在，总能抓住他们的蛛丝马迹。但怀师却抵死不从，特喵的暑假还有半个月，他生活费还差4000呢，左右都是死，还不如穷死算了。见状，爱情拿枪指着他，是吗？接着就有了开头那一幕。片刻后，
房间里就剩怀师一人在查看他的大提琴。突然身后乌鸦话语传来：“终于走了，害我躲半天。”见此，怀师询问他刚刚跑哪去了。乌鸦表示是去收拾首尾去了，要不然刚刚那小姑娘眼睛那么尖，你结灰一撒还能没事吗？而怀师也想起关键时刻自己手上凝聚的东西，便问乌鸦那到底是什么。乌鸦翘着二郎腿道：“那是一种罕见的原质素材，从大量死亡和破灭的事项之中萃取出的高纯度精髓。大概是你通过阅读死亡记录，萃取出了自己面对死亡时的恐惧，添加进了自身散逸的原质中，合成了高纯度的结灰。不过这些并非你的灵魂能力，而是你下意识应用自身属性时的副产物。要打比方的话，就是洗衣机的噪音、空调的废水、电磁波的辐射吧。”这让怀师瞬间怒了，特喵的你就不能换个形容词吗？而后灵光一闪，如果负面情绪能萃取，那是不是正面也可以？也就是说，我随时可以制造肥宅快乐灰。但乌鸦却嘲弄道：“那也得要你有快乐的回忆才行啊。”闻此怀师瞬间急了，我怎么就没有快乐回忆了？我日子不知道过得有多快活好吗？就差早上乐到晚上了，睡个觉起来，我还能接着继续乐。最后连他自己都说不下去了，看到我们还是换个话题吧。乌鸦无奈叹了口气，既然家里来人了，那我恐怕要隐藏一段时间了，接下来就靠你自己了。最后叮嘱道：“不要在有人的时候读取命运之书里的死亡记录了，试试自己冥想吧，比如拉大提琴沉浸放空就完事了。”就在怀师想体验一下时，一哥闯进来就问他铁锹在哪，他要去埋尸。他从小在鬼宅长大，如果半夜卫生间没有滴水声，走廊没有脚步声，床头没有叹气声，他就睡不安稳。然而昨晚在他家留宿的牛郎哥却怕得要死，一大早上就火急火燎找到他控诉，但他只拍着牛郎哥的肩膀安慰说：“老房子都这样，快点洗漱带他去上班。今天可是他为富婆弹琴的第一天，一定要努力赚钱。”时间转瞬即逝，一天就快要过去了。此时的怀师和一哥正在恭送富婆上车。怀师看着一哥全程面带微笑，便问：“这就是传说中牛郎的醍醐味吗？”但一哥却怒了：“醍醐个屁，石楠花味还差不多，老子陪睡都陪成儿子了，只怪当年用能力骗吃骗喝骗睡，不小心被爱情逮住了。原本还想对他用能力的，结果就是他虽叫爱情却不相信爱情，失去反抗能力的他只能任人摆布，最终就是让他当牛郎。什么时候把骗到的钱还清，什么时候才能自由？”说到伤心处，就想叫怀师去喝酒，但瞬间他就面露惊色，一把掏出手枪对准怀师怒吼：“快躲开！”原来是猴脸人出现在了怀师身后。千钧一发之际，怀师手里凝聚了一把劫灰，稍微避过猴脸人的攻击就朝他脸上撒去，而后往前冲到一哥身后，但劫灰只让猴脸人伤心片刻，很快他就恢复正常，并躲过了一哥射来的子弹。就在他来到一哥身前准备挥舞利爪时，一哥瞬间摘下眼镜对他使用能力，中招的猴脸人不忍攻击一哥，强行停止攻击的他摔倒在地。见此，一哥毫不犹豫对着他就是一梭子。就在这时，消防栓因被子弹击穿正在往外喷水，这让路灯受此影响滋滋滋的响，而后就熄灭了。黑暗中一哥的能力就没用了，恢复意识的猴脸人跃离他身边，见状怀师将手机灯打开扔给他，然而在途中就被猴脸人撕成两半，接着怀师就翻找他背包，将他的手机也扔给他，但却再次被猴脸人撕碎。看着他们打得难分难解，怀师不管有没有用，将一哥背包里的物品一股脑门的朝那边扔去，眼霜、面霜、精华、化妆镜。对于这种小玩意，猴脸人不屑去撕烂，却让一哥逮住机会将化妆镜接住，打开对准猴脸人就喊：“看老子的盛世美颜！”没想到牛郎的化妆镜也带灯的猴脸人，双指就将自己的眼睛戳瞎，失去双眼的他靠声音躲开了子弹，并朝一哥挥舞利爪。好在一哥及时闪避，只受了皮外伤。此时的猴脸人继续挥舞他的利爪，只是失去视觉的他准头不太信，这让一哥躲过攻击，带着怀师躲进小巷里。察觉不到声响的猴脸人安静下来，仔细听周围细微的声音，而后一只携手搭在他们藏身的小巷墙壁上，紧接着面露狞笑，轻呼一口气。这时他前方传来少女的叹气声。此刻怪物冲到他面前就要把他撕碎，但瞬间就被打成了筛子。只见少女的座椅右扶手不知何时已化为了机关枪，倒地的怪物还想爬起来，却又被远处飞来的子弹打穿了左腿和左腰子。紧接着远处楼上的巴雷特继续瞄准开枪，但被打残的怪物还是凭着顽强的生命力左闪右避全躲过了，而后跃起消失在黑暗中。紧接着少女来到狼狈的两人前，询问一哥有什么发现。只见一哥拍了拍灰尘就述说起来，怪物的灵魂能力还不清楚，但他的圣痕是第3阶段以太级的圣痕。传说中的怪物据说脸长得像猴子一样，身体像狸猫，有老虎的4肢和蛇的尾巴，没有翅膀却能飞翔。那怪物应该是刚刚进入以太级，不能飞高，否则今天他们就要领盒饭了。闻此，爱情面无表情再次询问还有什么发现没有。一哥见状急忙举手摇头表示没有了，确认再也问不出什么的爱情就让他们继续计划。但临走前却瞥了一眼怀师，看着离去的爱情，怀师喊道：“他是不是不太喜欢我？”听到这话的一哥拍着他的肩膀就说：“我没见他喜欢过任何人好吗？”而后用手摆成手枪撞指着自己的脑袋表示：“你上次把他得罪了，自求多福吧。”但接着他看着骂骂咧咧的怀师暗思，刚才路灯熄灭的瞬间那微弱的原质波动是他发出的吗？难道他有成为升华者的可能？与此同时，逃脱的猴脸人来到一处房间内，此时的他正抱着盒子吸食里面的原质恢复伤势，而后便把猴脸圣痕撕下露出本来的面容，接着朝着坐在办公桌后面的光头男说道：“天文会已经插手进来了，你是上主钦定的主事人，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闻此，光头男不由咬破了自己的大拇指，既然如此，那等明晚做完最后的弥撒，我们就离开星海，距离过年还有4个月，努力一下把原质凑够，上主们不会怪罪我们的。然而猴脸人却表示那隔离区的任务呢？这让他一惊，而后就是良久的沉默。翌日，
怀师坐在会所想着爱情的事情，他们以前真的有认识吗？这时脸上就被泼了一杯红酒，清醒的他就见富婆朝他大骂，来这里上班不就出来卖的吗？给我这装什么大尾巴狼呢？一哥急忙上前打圆场，将富婆哄骗到别的房间玩，而后回头看着怀师叹了一口气，而怀师则拿着一条毛巾就往脸上盖去。他喵的，他遇到的都是什么事啊？短短2天生活就有如此大的改变。接着看着手机余额，要说这穷困潦倒的人生有因为经手只有一点改变的话，那就只有余额变多了一点了。此时见小弟如此没出息，只吃手抓饼，身为牛郎一哥的柳东里表示要带他去体验下高级食材，只是两人在路上碰到了黑中介老杨的媳妇，其还邀请他们回家吃饭。对于能白嫖老杨一顿的事情，怀师是不会放过的。餐桌上两人面面相觑，接着老杨就是对着怀师一顿数落，并表示不欢迎。对此怀师并不在意，他知道老杨老婆患有癌症，需要很多钱治病，因此对于他坑自己的事情也没在意，而且他还帮自己介绍过很多工作，不然自己早就饿死街头了。很快愉快的一餐就结束了，不过临走时老杨拿出2万块塞到怀师手里，表示这是出卖他信息的费用，这次是哥哥缺钱不仗义，你拿着钱出去躲2天。对此怀师不仅不怪老杨，还高兴到哭出来，没想到被坑这么多次终于见到回头钱了，并且还从老杨处得知打探他消息的是一个名为博爱公益的慈善机构。很快博爱公益的负责人便被抓了起来，通过其得知幕后组织者是他师父王海，他还供出王海有一个神秘的盒子，每一次带人做弥撒都会打开，里面会有很好闻的味道散出，闻了之后会精神振奋，还说王海将在老唐镇举行最后一场祷告就会离开。事情发展到这里差不多真相大白了，但爱情却总觉得不对劲，其中缺少关键信息，就想让一哥和怀师伪装混进祷告会探查情报。对此怀师抵死不从，打入敌后说不定就要领盒饭。爱情表示甲方改需求不需要乙方同意，大不了给你加800津贴，但怀师却指着他怒吼，别说800，就是8000。第支付通道账8000元。愣了下的怀师继续怒吼，你以为这点钱能让我低头吗？第支付通道账8000元。这让怀师忍不住拿出手机看了余额，想要更多的他继续道，这可是生命危险，万一真死了怎么办？你们连抚恤金都没有吗？第支付通道账700元。看着才700，怀师有点气不过，一哥却搭着他的肩膀表示已经不少了，能买东郊火葬场的环保套餐。两人被带去化妆时还不忘继续道，5星好评还有花圈送，下单前记得留言选款式，毕竟要住好久的。片刻后，化好妆的两人来到老唐镇，一哥凭借牛郎本事率先搭上一老奶走了。找不到门路的怀师找个地方舔雪糕，却被几个老头喊去帮忙推下车。来到目的地卸货才发现里面都是乐器，见此当场给他们表演了一段二胡，这可将一众老爷爷惊呆了，并表示要不要加入他们晚上去教堂文艺汇演，一场40包吃包住。怀师没想到这么快就能打入敌人内部，当即表示行，但他得先吃饭。看着一哥妖娆的舞姿，怀师忍不住笑出声来，却在这时死亡预感来临，这里将要死很多人。感到大事不妙的他拉着一哥就往教堂外跑去，却迎面撞到一个送水果的人，而此人左眼处赫然有一条金鱼浮现。与此同时，在教堂后堂的光头男收到消息，徐泰被捕天文会的人已经来了，他只有1分钟的跑路时间。见此，他急忙拿着盒子就往教堂外跑去，却迎面与一哥撞上。同时一哥手机也收到爱情的消息，让他立即撤退。而在10分钟前，爱情看着监控中老唐镇一切显示正常，沉思将案件线索从头捋一遍，因为他却总有种不安的感觉，而且事情发展也太顺利了，像是有一只无形的手在背后操纵着一切。突然像是想到了什么，拿出专属联络器就要上报统辖局，要求执行最高警报。一旁的警长看到，连忙阻止，你疯了，现在一切正常，你要拿自己的前途赌接下来会发生意外吗？话刚落，就见他将联络器背后的插件拔下，一道虚影顿时浮现在他面前，接着就见他说，编号 T9631，统辖局下属东夏分部新海见习检察官，验明身份的虚影缓缓说道，为侦测到深度警报，为侦测到边境侵蚀痕迹，为侦测到高位盛横活动迹象，请递交报告和申请。而疫情早有复稿，遵循12铜表法的条例，作为见习检察官，我申请边境对策条例第9条的援助，以及物理封锁亚洲东夏共和国新海市下属老唐镇周围10公里区域，请立刻执行。只见虚影面无表情道，申请确认中，申请通过，卫星轨道调整开始，预计3分钟后就位。老唐镇封锁执行条已下达，等待处理。边境对策条例第9条所记录条目载入开始，一切为了世界，接着就消失了。同时，天上一处卫星缓缓移动，接着锁定老唐镇。而在旧伦敦的格林威治天文台，一少女将封锁申请塞到一处管道内，封锁申请顺着管道不知滑落到何处，一男人拿到申请就往一处大沙盘跑去，寻找到老唐镇的位置后，在其周围画了个圈，编号 C987778762号封闭圈完成归档。与此同时，陷阱中的老唐镇周围10公里的地下瞬间窜出无数不知名物，而后将它笼罩其中，接着无数能量汇聚形成一个保护罩模样，将它彻底隔离开来。此时的爱情表情严肃，怀师，留给你们的时间不多了。看着想要偷袭一哥的中年妇女，怀师毫不犹豫就是一枪，这让他露出狰狞面目，赫然是那个叶。见此，一哥一把抓过怀师手里的手枪，对着他就是一梭子，瞬间在他身上开了几个洞。光头男见大事不妙，急忙带着盒子往后跑去。怀师见此追上去就是一脚，紧接着骑上去一顿胖揍，口中还喃喃道，我让你找人弄我，我让你灭口，
我让你对不起社会。但接下来却被光头男抓起随身携带的小刀划破了手臂与伪装面具。他看到怀师的真面目，怒喝：原来是你！而后打开盒子，抓了一把原质就往怀师脸上撒去，这让怀师瞬间感到飘飘欲仙，但这可难不倒他，手里凝聚一把劫灰就狂吸起来，而后也塞了一把给光头男，这让他瞬间痛哭流涕。这时砰的一声枪响传来，原来是一哥拿出天文会特制的散弹枪，把叶轰成了筛子，接着就对着他的脑袋狂喷，紧接着冲到光头男后面一枪托把他打晕，然后捡起地上的手枪并收起散弹枪，但却把手枪丢给怀师，而后拿起光头男手里的盒子，表示3分钟后老唐镇就会被封锁，我们必须立刻离开。但怀师却看着一哥带着的盒子发愣，紧接着举起手枪，砰的一声就见一哥胸口被射穿。看着倒地的一哥，怀师瞬间清醒过来，不可置信地看着手里的枪，我干了什么？努力回想经过的他感到一阵恶心，接着就从嘴里吐出来一条小金鱼。就在这时，他被子弹击中后背，倒地的他努力朝后看去，但瞬间就瞪大了眼睛，映入眼帘的赫然是昨天还一起吃饭的老杨。紧接着就见老杨身后能量汇聚，而后一个手拿鱼缸的金发男人从虚空中走了出来。金发男看着倒地的怀师感叹：真倒霉，你居然是预备升华者，难怪最开始的3代金鱼不能寄生，不然盒子我早拿到了，哪用得着如今这么麻烦。一哥此时也挣扎着翻身，看到金发男手套上绿色的太阳图案，立刻惊呼是绿日，怀师快走。金发男却表示你都自顾不暇，还有心情关心别人。此时老杨举起手枪走到一哥身前，对着他胸口就是一枪，而后捡起地上的盒子交给金发男。见此怀师大吼：老杨，为什么？闻此金发男转头看向他，你们是熟人吗？他欠了别人很多钱，只能用自己抵债，你别怪他，也别怪我，要怪就怪你运气不好吧。这时怀师想起当初老杨的电话，星海码头附近有一个活不错，问他要不要去试试。而这一切都是从那天开始了，码头爆炸，撞到死人，捡到盒子，原来这是个局，我一开始就被算计了。这是个诡异的盒子，能吸收生人魂魄元质，让其主人快速增加修为。而偶然发现他的男人为了得到他，竟布局了30花之久。起初计划很简单，运用自己的灵魂能力吃笑鱼缸，将自己的灵魂元质分裂成金鱼，植入他人体内，暗中下达命令，让盒子拥有者救主会的杂鱼引发内斗，再借老杨的手安排完全无关的怀师将盒子转移出来，这样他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地拿到盒子。怀师本来只要担任好工具人角色，实时汇报方位，好让他找到接应的地点，让怀师与救主会杂鱼相撞，再用金鱼控制怀师拿走盒子就 OK。 只是没想到怀师竟是隐藏的硬机器预备升华者，对于3代金鱼具有抗性，导致寄生失败，还引来了天文会的注意。此时全身是血躺在地上的怀师才明白，原来那条金鱼是为他准备的呀，他一早就应该死在计划里。闻此的男人蹲在他面前，计划虽然被打乱了，但只要结局不变，换个过程也无妨。而后抓着怀师的头发提起他的脑袋，狞笑道：倒是你运气真的很差呀，本来已经逃过一劫了，结果兜兜转转最后还是回到我给你安排的线路上来，这大概就是命运弄人吧。听到这话的怀师一愣，回想自己的一生，命运什么时候让他好过？总是乱七八糟的生活，然后莫名其妙的出事，越来越穷，越来越惨，越来越丧，终于也要这样迎来结束。想到这的他挣扎着发出对命运不甘的怒吼：特么的，为什么呀？然而扯到身上的枪伤顿时让他疼到泪流满面，哭出来的他丧道：我他妈不过是想要好好活着而已，想要赚点钱把日子过得好一点，找个凑合点的工作，哪怕当牛做马也无所谓，找个喜欢的人去结婚，有一个不会嫌弃我的家，这也有错吗？而后朝着男人咆哮：究竟为什么呀？为什么你们特么的就不能放过我？见状男人叹了一口气，为了更好的世界，总有很多事情我们无能为力，抱歉，你的牺牲是为了更大的价值。接着就让老杨了结怀师，这让怀师恐惧到了极点，不由呼唤老杨的名字，想将他唤醒，但换来的却是一颗子弹，然而却被一道光幕挡住了。男人见此惊呼：绝境庇护，那个女人竟然把自己的保命符给了你，你还真是她的老相好吗？想着绝境庇护的特性，3分钟内除非遭到4阶以上圣痕的冲击，否则很难破除这臂障。他转身就带老杨走，时间宝贵，反正怀师迟早会流血而死。而后吩咐老杨去关死正门，准备祭祀。这节手指骨有多变态？男人只是将他放出，瞬间就将整个教堂的人吸成干尸，紧接着更是冲天而起，吸力覆盖整个小镇，短短时间便突破到了第4阶段星梯，进化成了完整的手掌。但这时却突然停止了元质的吸收，这让男人一惊，朝外看去才知道整个老唐镇被天文会给陷进玻璃了，暗叹那个女人有点东西。随后看着天空中的手掌，虽然还差一点就能突破第5阶段贤者之时，不过应该足够用了。此时只见手掌做出剑指模样，接着冲天而起，将教堂捅出了个大窟窿，而后握紧成拳继续往上冲，刹那间便与陷进封锁圈撞在了一起，直一拳便将它锤碎。与此同时，特视处指挥中心警报响起，侦测到非法越境，灵魂印记对比完成，威胁等级上调。看到此警报的人员立刻大吼：是绿日所属异化者，实在第4位风灾，威胁等级。爱情见状立马询问有没有撤离部队的消息，却听报告说没有，老唐镇已无其他生命迹象。闻此他阴沉着脸看着联络器上的一排红名单，而后怒吼：那你们还等什么？等他点菜吗？执行最终计划。
见此，众人立马联络行动。只见老唐镇周围瞬间围满坦克，而后对准教堂方向狂轰，却都被首长全部阻挡了。但警长见此却大喜，风灾之手反击说明他没有正面承受轰炸的能力，现境的物理法则对他依然有效，只要火力足够，也不是没有把他打下来的可能。同时联络器响起，他看到就朝爱情表示高层的增援来了。而来增援的是东夏谱系排行第2的5阶强者白弟子，但爱情看着他发来的信息瞬间无语，因为往日通过秘境中转直接空投到现境的增援，快的话不用3分钟就到了，但现在增援是他的话，不知道火力能不能撑到他赶来。5分钟后，风灾之手被击落了，然而他只是静默片刻后，再次凝聚一股强大的力量出现，而这时却收到报告弹药耗尽了，同时通讯器上白弟子的消息再次传来，路上有点堵车，让他们再坚持下。然而风灾之手此刻却已发力，一股巨大的龙卷风冲向保护罩，瞬间将他击破并冲了出来。这时白弟子终于赶到了，他看着肆虐的风灾之手轻呼一口气，而后凝聚力量朝前挥出2道巨大的能量切刀，瞬间将龙卷风斩成2截，藏在其中的风灾之手也一分为2，接着就是被割成无数段的下场。看着烟内的风灾之手，白弟子喃喃自语，希望不会有太多的受害者吧。但瞬间联络器又响了，接通的他惊慌道，我马上就到，刚刚我迷路了，真迷路了，你们的空投绝对有问题，我马上，5分钟，就5分钟。与此同时，教堂的金发男捂着受伤的胸膛喃喃道，天地大力，神通自在。而后仰天咆哮，白弟子。这个男人在地狱经营着一家尸体工坊，最喜欢解剖别人身上的小物件卖给客人，但他今天却遇到一个硬茬，就算被掏空5脏6腑也不愿意死去的人，就算全身就剩骨架也还想活，这让男人大怒，都切成这种程度了，为什么你就是不赶快死掉呢？可怀师就是不想死啊，无论如何都想活着，强大的信念让他漂浮起来，同时周围援质不断向他汇聚。男人见此指着他大吼，看到没，他赢了，立刻把你们的试验品从这里拿走，我再也不想看到他。此时怀师骨架上缓缓长出血肉，紧接着冲天而起，穿透一片海洋，那赫然就是白银之海。同时他也发现了海面上有2道身影，只见是乌鸦和一个红发男人，但他们却不理会上方的怀师，自顾自的聊天。只听红发男向乌鸦表示，自从上次见过你的照片之后，我家女儿就哭着喊着说自己也要一只和大姐姐一样的乌鸦，我当时也是焦急走，就随便抓了只鸽子给她，随后叹了口气，7年不见了，也不知道她过得好不好，学习怎么样了。闻此乌鸦让他放心，他来之前刚刚见过，出落了不少，已经是亭亭玉立的大姑娘了。而后瞥眼看他，就是你塞的那只鸽子好像有点问题就是了。就在此时，怀师从天空往下掉，看着他的红发男表示看上去普普通通的呀，有什么奇特之处吗？乌鸦却不答，直到你作为白银之海的守卫者，世上仅有7位的天敌，放任我这个逃犯大摇大摆走掉真没问题吗？但男人却让他赶紧滚，还有2天就下班了，让我轻松一会。乌鸦表示感谢后就飞走了，很快就降落在怀师面前。却见此时的鸦声慢慢退化，很快就变成了一个御姐，这把怀师惊得目瞪口呆。此刻乌鸦姐姐缓缓开口，走吧，我的契约者，而后伸出手，我送你回家。与此同时，陷境中命运之书将其记录的书页全部焚烧，很快就剩一页，其上的月牙在发光，紧接着就延伸变成一个圆形，而后在中间喷出一道光柱，片刻后平静下来的它化成了一个太阳模样。同时是医院里，怀师的脉搏从一条直线突然有了波动，至于怀师他们为什么还能留一口气，自然是清醒过来的老杨将他们用地毯卷起来，而后推下一处地下室藏起来了。此时老杨站在门口，怀师，对不起，我必须救我老婆，希望你能活下去。关上门的他坐在门前，看着冲进来的特事处人员，狞笑道，有人托我给大家带句话，他说绿日终将映照世界。紧接着整个教堂发生了大爆炸，昏迷的他梦见自己长出翅膀在天上飞，还梦见房子会说话，给他擦汗倒水。稍微清醒过来的他就听见有翻墙的声音，有人从后院里翻进来，蒙着脸，手里还抓着刀。见此，男孩藏在门后面不敢说话，他很害怕被那人发现会被杀死，但他不想死，所以他躲在门后面，在贼人进来时用斧头朝他脑勺劈了下去，然后把尸体埋在花园里。做完一切的他回到床上睡觉，假装什么都没发生过。神奇的是，醒来之后高烧就退了，而这是怀师埋藏在心底的秘密。如今他却跟乌鸦说了起来，因为他不打算逃避了。以前他曾多次拿着铲子站在埋尸地前犹豫不决，他害怕的不是挖出尸体，而是里面藏着的真相。如果他把这挖开的话，他就没办法欺骗自己，到时候他还怎么再回到自己宁静的生活里去？此时的他拿起铲子，本以为自己会自欺欺人的过一辈子，如今看来已经没有必要再畏惧什么了。说完就朝地面挖去，边挖还边述说自己悲惨的人生。我知道，从出生起父母就没有喜欢过我，爷爷去世后他们也没再管过我，他们就是觉得我是一个碍事的累赘。他们走后，我又成无家可归的野狗，就这样拆东墙补西墙，缝缝补补，苟苟且且过了这么多年。到现在，如果再赚不到钱的话，不只是学费，就连活都活不下去了。我自己都觉得这样的人生没有任何的价值可言。其实连我自己都经常在想，活得这么累究竟为什么呢？反正总是这么惨，不管怎么挣扎都没有用。
有时候还要被人嘲笑和看不起，偶尔放弃一下不会更轻松吗？可就算再怎么丧，再怎么苦，我觉得自己也能撑下去，哪怕偶尔要出卖尊严也没关系，我不会生气，因为我知道，只要我还在继续往前走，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哪怕这变化总是微不足道。有像老杨那样的人愿意专门介绍工作给我，偶尔找借口多给我些钱，还有老柳愿意请我吃饭，给我在会所里惹出的麻烦收拾首尾，就算背后被我开一枪，危险的时候也想着让我逃走，这不正说明我的人生是有所价值的吗？可现在我的价值被否定了，最后一铲下去，铁铲瞬间碎裂，这让乌鸦好奇地飞到他肩膀上查看，只见埋在土里的是一把透明的斧头，而此时怀师伸手将它拿出来，口中还恶狠狠道：“我要杀了他。”见此，乌鸦摸着自己的下巴，原来如此吗？突破了灵和物质的壁障，实现了铁和原质之间的转换，那是沉睡了7年的杀意和死亡被赋予了实质。怀师，你终于跨过了应激期，本性升华，这便是白银之海在最后赋予你的独一无二的灵魂真名——圈禁之手。至于怀师为何如此的愤怒，自然是醒来后爱情告诉他老杨死了，毕哥还在重症监护室，且有可能抢救不回来了，罪魁祸首还用替身娃娃逃了。他杀人如麻，嗜血成性，还拥有传说中活死人的能力，只要脑子还在就没有生命危险的说法。但就是这样的他却被一出终生一击重伤，逃掉的他只能默默在一集装箱舔舐伤口。他就是怀师要找的红手套。此时他将集装箱内重要文件全部焚烧殆尽后，穿上衣服就要离开这座城市。突然嗤笑鱼缸有动静，拿出一看，只见一辆跑车撞在一集装箱上，他们赫然是怀师和乌鸦。至于怀师为何会知道红手套的藏匿地点，自然是通过命运之书上老杨的记忆找到的。只见怀师晃晃悠悠走下车，看着全是集装箱的码头，无从找起的他就大喊：“有人吗？”老乡开门，送温暖了。这让红手套看得莫名其妙，但既然有人要找死，他自然不介意送他一程。控制着趴在一起吊机上拿着狙击枪的人，就在他瞄准怀师准备扣扳机时，瞄准镜上突然出现一只大眼，这将在背后操控的他都吓了一跳。而出现在枪上的自然是乌鸦。此刻他还渐渐的开口：“干啥呢呀，小老弟？下雨的时候站这么高，是不是不太合适啊？”接着抬脚递给他一根线，同时表示这是送你的礼物。蒙圈的男人接过仔细看去，那赫然是一根铁线，然后就没了。这让损失一条金鱼的红手套头痛欲裂。特么的，又是鸟！记下的那群疯子究竟制造了多少这种怪物？既然如此，只能我亲自出手了。走出来的他就对怀师嘲讽：“竟然只有你一个，东夏人真是一代不如一代了。”却见怀师抓住兜帽就要脱下，虽然不是初次见面，但我还是应该自我介绍一下。而后指着脸上的面具道：“你可以称呼我为淮海路小苏苏。”这让红手套大怒：“你特么的在耍我吗？”但怀师早已趁他愣神之际掏出手枪就是一梭子，躲避不及的红手套就被射烂了半边脸。怀师还想射击的时候，却见人已经消失了，而后看着手枪发愣：“我为什么出现在这里？”这时后背就中了一枪，但好在他穿了防弹衣，只是原先的伤还没好，被子弹的冲击力崩裂了伤口。同时他也想起他要来干嘛的了，看着前面模糊的身影，这就是三阶圣痕塔克辛的能力吗？不仅能隐身，还能让人忘掉他的存在。正在他挣扎着起身对准红手套时，他再次消失了，这让怀师冷汗直流，想起乌鸦曾告诉过他，塔克辛在东欧的传说之中是从坟墓里爬出的活死人，正因为其深埋9地之下的特殊起源，才具有这种无人察觉的特质。红手套的圣痕是针对人的主观意识进行影响，缺陷是在视频和照片中不能奏效，能够通过倒影这种介质察觉到它的存在。这让怀师想到了点子，伸手一挥，命运之书顿时浮现，其上赫然记载：此时一道惊雷落地，电光照亮了怀师，还有他右边好整以暇地端详着他惊恐神情的男人。见此，怀师当然就是向右一枪洞穿了红手套的胸口，紧接着继续看书，而后向前又是一枪打中红手套持枪的右手。就在他得意洋洋之际，其上记载怀师突听一声狮子咆哮。这男人有多变态？胸口被洞穿，脸没了一半，也还生龙活虎，还能控制雄狮替自己战斗。好在怀师反应迅速，躲过一劫。看着突然出现的雄狮，怀师冷汗直流。没想到嗤笑鱼缸连动物也能控制。见雄狮再次朝自己冲来，他急忙举枪射击，但刚打2发就没子弹了。艰难闪身躲过利爪的他，拿出子弹装填，然而雄狮利爪再次袭来，躲闪不及的他只能用手臂格挡，瞬间被拍飞10米远。看着缓缓走来的雄狮，怀师一阵惊恐，而他的右手也已被拍骨折了。只见此时的雄狮张开巨口朝他咬去，见此怀师眼神锐利，左手凝聚斧头，紧接着朝狮眼挥去。中招的雄狮怒吼，而后一条金鱼从他左眼冲出，接着消散在空中。只见怀师冷笑，这可是7年份的愤怒和杀意，爽不爽？再次损失一条金鱼的红手套捂着发疼的脑袋，口中喷出一口老血，而发狂的雄狮也被怀师用枪顶着下巴，扣动扳机把他送走了。然而这不是结束，一条蟒蛇瞬间冲出，将怀师紧紧缠绕住了。红手套走到他身边，抓着他的头发表示就差一点就败给你了，不过也就到此为止了，别害怕，我不会杀你。接着拿着鱼缸凑到怀师面前，我将会用金鱼把你变成活尸，而后一枪托砸向怀师的脑袋。见到面具下怀师的真面目，瞬间呆滞，是你，那时候没杀你真是一个天大的错误。紧接着一手抓着他的脑袋，不过现在也不晚。说完就控制金鱼冲进怀师的脑袋，听着他的惨叫，兴奋的狂笑，叫吧叫吧，很快你的五感就要被吞噬殆尽，你将再也感受不到任何的痛楚了。看到怀师放弃抵抗，红手套仰天狂吼了一嗓子，
而后伤感道：“结束了。”没想到我堂堂绿日干员，3阶升华者，竟然沦落到这种地步，差一点栽在一个冬夏高中生手里。此时的他眼流泪水，什么时候才能回去呢？我的家乡，那片滋润的森林，自从背叛罗马，成为绿日，潜入陷阱，我已经漂泊得太久太久。但紧接着一惊，因为蟒蛇已经无力地倒在地上，怀师还坚挺地站在原地，不由询问这是怎么回事。只见怀师拉开拉链，露出里面的加湿器，表示这是老柳友情赞助的。这瓶里足足装有400毫升的结灰版肥宅快乐水，可是我专门为你定制的，要不是雨下太大影响了效果，我也不至于苟到现在。脸丢尽的红手套阴沉道：“我要杀了你！”但怀师却让他别着急，紧接着凝聚圈禁之手朝自己脑袋砸去。男孩竟用斧头敲自己的脑袋，敲一下不够还要敲第2下，而他每敲一下，对面的男人就会吐一口血。随后只见他吐出了一条金鱼，看着还在跳动的金鱼，他反手就是一斧子，而男人手里的鱼缸也瞬间有了裂痕。但这只是开始，男孩又将旁边的蟒蛇劈死，这让男人的鱼缸刹那间破碎，而由灵魂凝聚的鱼缸破碎了，也让男人抱头惨叫起来。但接着他就凭借强大的毅力稳定心神，捡起地上的手枪，朝着怀师就是一梭子。然而此时的他精神还有点恍惚，导致准头不行，这让怀师轻松躲过飞来的子弹，而这些子弹全打在跑车上了，导致车上音响自动播放歌曲。这时的红手套已经坚持不住了，枪里也没有了子弹，放弃逃走的他背靠在集装箱上，向怀师低声道：“你赢了，月面监狱也好，海沟囚笼也好，要把我关进什么地方都随便，但别想从我嘴里掏出什么东西。”然而怀师却没理会他，听着车里传来的音乐，大卫鲍伊吗？随后轻呼一口气，原来你不是只爱听农村迪斯科的美品牛郎啊，如果你早点说的话，说不定我会按原价收你电费。紧接着凝聚圈禁之手，朝红手套表示你误会了，而后缓缓向他走去。我来可不是为了抓你，接着一斧头劈下去，我只是单纯想要打死你，或者被你打死而已。躲避过这一击的红手套微笑起来，又是一个疯子吗？很好。只见他瞬间撕裂自己的衣服，疯狂压榨自身力量。此时一道惊雷落下，两人瞬间朝对方冲去，这是生死较量。两人使出浑身解数，想要置对方于死地。格斗经验没对方丰富的怀师放开圈禁之手凝成的斧头，红手套见此就挥刀向他刺去。怀师要的就是这样。只见他低头躲过攻击，一拳轰在红手套胸口。红手套起初一惊，而后感觉不痛不痒，就嘲笑怀师是菜鸟。但紧接着他全身到处被割裂，鲜血四溅。不理解的他不由询问怀师干了什么，怀师却只表示这是催泪瓦斯，爽不爽？而这其实是圈禁之手的能力，能将原质转化成肉眼看不见的铁砂。这些铁砂通过红手套的伤口进入他的血液中，又会回归原质，承载着怀师全部痛苦和悲伤的原质就在他的体内爆开。而此时怀师再次朝红手套冲去，一拳打在他右脸庞，这是为了老杨；又一拳下巴，这是为了老柳；再一拳正脸，这是为我自己。吃痛的红手套一刀插在他的肩膀上，而后一脚将他踹开，紧接着冲他大吼：“你究竟是什么鬼？”怀师擦着自己的嘴角，表示：“你打听这么详细干嘛？你们那儿也要招牛郎吗？”接着仰天自嘲道：“怀师，男，17岁，大概算是正义的高中生吧。”而后凝聚斧头，中场休息结束，朋友，让我们再次开始吧。生活中唯唯诺诺的男孩狠起来有多可怕？拎着把斧头就去找人拼命，还扬言今天两人只能活一个。在打斗中，即使身受重伤，也还能谈笑风生。笑完后，当然就是该杀人了。再次凝聚斧头朝对方冲去，途中将斧头当暗器朝他甩去，瞬间命中他的肩膀，紧接着一头撞在他小腹上，一直推着他直到撞到跑车。而不知何时，男孩已将肩膀上的匕首拔出，插入对方的胸膛。此时的他松开匕首往后退，永别了，红手套。看着倒退的怀师，红手套不禁感慨，原来冬夏的高中生也是一群怪物啊。而这时跑车骤然燃烧起来，熊熊大火将红手套吞入其中。此刻乌鸦突然出现，飞到怀师肩上就夸他做得真不错，漂亮的就像奇迹一样。但怀师只是看着燃烧的红手套，隐约间看到自己的过去也一并被焚烧殆尽。见此，口中不由说道：“我们一定会相继死去，在很久很久以前，也在很久很久之后。”片刻后，几辆车出现，耀眼的灯光照得怀师睁不开眼，而后就见特事处的副处长站在他面前，问他红手套呢？闻此的怀师回到死了，还开心的表示是一个路过的秃头英雄杀的。就在他快要被害的时候，忽然从天而降救了他，事后拂衣而去，只留其名淮海路小佩奇。对于怀师的胡话，复出一个字都不信，只是看着手里平板的监控画面暗思，竟然是生华者，单枪匹马就杀了绿日的3阶干员，还能这么胡扯，这小子到底都经历了什么？而后给怀师戴上银手镯，就要带回局里审查之际，一辆车就在他们面前停了下来。只见车上下来的是爱情，他拿着前几天怀师签署的天文会平民义务协助协议，朝副处长表示怀师还是天文会临时雇员，你们无权对他进行扣押。如果您对这场战斗有什么疑惑的话，后天我会让他去特事处做出详细解释。见此，副处让手下放人，第一次从你口中听到您这个词儿，真是让人受宠若惊啊。接着转头看着怀师训导，记得不要膨胀啊，小鬼，我不希望将来在特事处的监狱看到你。见特事处的人走了，爱情就将手上的协议丢了，而怀师则询问他不是去金陵了吗？爱情却撑着脸表示那是骗你的。如果我说我感觉你有事瞒着我，所以在你口袋里放了定位器，而且还在这里从头看到了尾，你会生气吗？闻此，怀师掏出口袋的定位器看了看，有点吧，是什么时候放进去的？但此时爱情突然抛给他一个胸针，那就气吧，也不缺你一个。
这是你的保命符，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专属工具人了。这让怀师瞬间变成黑人问号脸，难道我被招安了？但爱情却微笑表示是服刑，活你干，报告你写，黑锅你背，送死你去，就这么简单。而后不理会怀师蒙圈的神情，转身就走，但随后转头又道了句好久不见，怀师。他是首位尝试脑袋开瓢抽脂的大胖子，同时也是一位情报黑商，钱到位能从他这里买到世界上的所有消息。感知到爱情的到来，便将他要的情报递给他，并表示这是目前有关救主会的所有记录和消息。爱情接过就看了起来，虽然救主会和博爱公益被端，但他感觉背后还有其他势力在参与，无论是那件诡异的边境遗物，还是暗中跟他们有交集的生化者，都说明一切不是明面上看起来那么简单。随后看到其中一页上的标志，没想到这个救主会的水比想象的还深，被供出的王海不过是个临时首领，在他之前，救主会还不叫这个名字的时候，就有过其他首领存在的痕迹，伪装成骗子集团，暗藏在农村和偏僻城市猥琐发育，明面上则通过诸多壳子公司与其他地方展开联系，牵扯进去的还不止星海。若没有红手套强龙过江，恐怕还不知道需要多久才能察觉到这些暗地里生长的鬼东西。现在看来，他更像是某个庞大组织的下线和马甲，但究竟是哪边伸过来的手？而且这帮神经病搜刮老人原质做什么？这其中还有谁在跟他们一起做？看完的爱情向胖子表示继续调查，有新情报艾特他，钱不会少的。与此同时，星海市天文会办公厅，姓名怀师，年龄17。再次经历这名场面的怀师指着光头男表示：“你们天文会也要招牛郎的吗？”然而光头男还是公事公办，让他交代与红手套的战斗过程，这让怀师瘫软在椅子上叹道：“大概是路过的秃头披风配奇侠一掌把他打死了吧？”但光头男却无情地指出错误：“你上次不是说是秃头披风苏苏侠吗？”忍无可忍的怀师拍着桌子怒吼：“我记不清了，我说大叔啊，这些天来问了20遍了，怎么说我也算是为天文会铲除了一个祸害吧？怎么这待遇就跟叛徒似的？”只见光头男还是面无表情示意他冷静，例行调查请配合。那么下一个问题，2小时后，封存好资料的光头男对怀师表示：“你可以走了，感谢你对世界所做出的贡献。”临走前还对怀师说：“你真的住在青秀山石髓馆吗？那里不是猛鬼凶宅吗？”而随后回到家的怀师看着这冬冷夏暖的房子，满脸无语，好好的房子怎么就成了10大鬼屋之首了呢？怎么看都是风景秀丽，阳光明媚吗？接着推门而入，像往常一样大喊：“我回来了。”然而等他走了一段距离之后，房门自动关上了。如果突然获得了超能力，还被国家招安，吃喝不愁，你还会像他这样收拾书本去上学吗？此刻乌鸦就拿着他的书本表示，这些文凭什么的，对如今身为升华者的你而言，真的还有意义吗？对此怀师有清醒的认知，升华者的钱是怎么来的？杀人放火呀，那跟抢有什么区别？就不能平平安安过日子混口饭吃吗？现在天文会给的报酬确实丰厚，每个月什么都不干都有4000底薪可拿，但用脑子想想都知道那有多危险。看看老柳，一不小心就差点交代了，光给一个半残废的红手套补刀都差点要了我好几次命，所以我应该尽早经济独立，然后辞掉天文会的工作，老老实实的朝着去维也纳拉琴的梦想努力。此时的他来到厨房，打开橱柜，看着里面空空如也，悲哀的呐喊：“我的挂面呢？”对此乌鸦无辜的表示：“大哥，挂面丢了你都怪我吗？我看上去像万恶之源吗？你摸摸良心，一天吃5顿，一顿吃半锅，米山面山都要被你吃空好吗？以及你是不是又饿了？”听着怀师肚子发出的咕咕声，乌鸦夸张道：“恭喜你，成长快乐。常人成为升华者之后就会进入2次发育，身体在这个阶段会再次生长，逐渐抵达常人的极限。而17岁的你原本也在发育期，发育期遇上发育期，双倍的快乐在等你，当然还有4倍的饥饿和8倍以上的需求。所以你不想发育不良甚至肌肉自我消化的话，最好不要再抠到清水煮挂面了。经济实惠的高热量肥宅快乐套餐才是你的首选，狂吃海塞就完事了。唯一的缺点是一天要上几10次厕所，容易在同学们的嘲笑声中社死。同时在半年后内分泌紊乱，胆固醇过高，然后患上高血压、厌食症等疾病。闻此怀师还傻傻地问：“升华者难道都这么惨吗？”乌鸦顿时表示：“那当然不是啊，但其他的升华者都有钱啊。”而后捧着自己发光的脸庞：“如果有个像我一样的好心人帮你制作补全药剂的话就好了，不过没钱的话，姐姐我连原材料都买不起。”这让怀师勃然大怒：“我就知道你在这等着我呢，想骗钱就直说。”然而乌鸦却拿出药剂表示：“许之于你用之于你，怎么能叫骗呢？一天1支的话，大概1个月你的发育期就结束了。看在咱俩这么熟的份上，我算你成本价每支2600，1个月的话10万就够了。”听到10万，怀师立马大叫：“你做梦！我怀师就算是饿死，从这里跳！”话还没说完，肚子就不争气了，只能盯着药剂直流口水。见此，乌鸦诱惑道：“氪金和不氪金的差距难道你不了解吗？这可是确确实实的良心价，支持先体验后付费。”此时乌鸦已经把瓶盖打开，药剂散发的味道将怀师勾得直流口水，忍不住的他瞬间抓住就往口里送，而后忍不住感慨真香。见此，乌鸦露出和善的微笑：“吃完了，那就开始消食运动吧。”他每次吃饱喝足后，就会体验一次死亡来消食，但这次的体验却让他感到不寒而栗。静谧和安宁的死亡，平静到近乎冷漠，没有丝毫的眷恋和不舍，甚至连对杀死自己的人都没有恨意，简直就像是自己的人生没有任何意义一样。而乌鸦却表示真便宜你了，这种解脱型的死亡很罕见。没想到红手套临死前竟然领悟了更上一层的精髓，接着指着命运之书示意怀师自己看，只见上面的死亡预感赫然变成了一级，
看着发愣的怀师，乌鸦再次表示要不要体验下升华后命运之书的新功能，这让怀师瞬间清醒过来，告辞。随后旋风般离开了厨房。翌日，伤势痊愈的一哥邀请怀师共进午餐，看着完好无损的一哥，怀师不由问道：“你究竟嗑了什么药？一周前还在重症监护室，怎么现在就生龙活虎了？”闻此，一哥摘下眼镜，显露出重瞳。爱情没跟你讲吗？我的圣痕叫重明，它只对视觉有微弱增幅，不过在融合的时候，它会对我的身体做一个记录，就好像数据备份一样，只要没有当场死亡，抢救及时的话，就能够慢慢恢复成原本的样子。而后看着发懵的怀师，坏笑道：“虽然搞不懂爱情究竟跟你说了什么，但看起来你被那个女人骗得相当惨啊。如今你顶了我的雷，算是跳进火坑里了。爱情可不是什么好上司，虽然该有的保护都不会少，也不会坑你的钱，但它却能精准的找出你的能力极限，只要用不死，就往死里用。总之，小心一点，早点找退路吧。天文会虽然是大机构，但福利涵盖不到我们下面的这些炮灰。”闻此，怀师挠着自己的耳朵喊道：“虽然爱情比较难相处，但也不至于这么夸张吧？”这让一哥忍不住叹了口气。虽然不知道他和你以前是怎么回事，不过上一个这么想的人还是他原本的上司。现在那个可怜虫据说还在非洲呢，只能说真不愧是殷家的人，只要被抓住把柄就完了。吃完饭，毕哥就带着怀师去升华者集市，路上指导怀师：“既然你加入了天文会，等做灵魂评测的时候，凑合做做就行了，别傻不拉几，知无不言。当年我就是吃了老实的亏，宁可被评得弱鸡一点，都不要弄得太强，猥琐发育才是王道。”此时他们来到一栋破楼房前，走进里面的侦探舍，只见一个男人在玩撸啊撸，听到一哥的声音就示意他们等一下，这一局就靠我逆风翻盘。然而一哥毫不犹豫把插头拔了，并表示你人头都送了18个了，还翻个毛，给你介绍顾客上门，我小弟良心一点。闻此男人连连道好，随后打量着怀师，这么小就做牛郎了，这让一哥一巴掌就拍在他头上，正经点。而后男人就带着怀师往后屋走去，见此一哥叫住怀师就道：“叫这家伙侦探就行了，虽然水的要命，还有你和陌生升华者交流的时候尽量别暴露真名，找时间给自己找个代号，我就在这儿等着你，要估不准价格叫我也行。”听完怀师就往房间走去，而后做贼般拿出一个小瓶子，他随手制造的一小瓶粉末就能卖 8W 码内，至于瓶子装的自然是节灰，在一部分炼金术制造中是必须的基底。心满意足的他走在回家的路上，流下了开心的泪水。他半个月的伙食费终于有着落了。就在此时，他触发了死亡预感，有人要杀他。见状，他快速朝家里奔跑而去，并感觉路上的一切活物都对他不怀好意。刚回到家就哭喊我被盯上了，亚烂梦你有没有什么办法呀？乌鸦见此直接给他3连，没救了，等死吧，告辞。片刻后，乌鸦检查着炼金物品，朝怀师表示：“你说你问这种问题有什么意义呢？有人要杀你，你就杀了他，难道不应该就是这样吗？”闻此，怀师生无可恋，盯着他：“怎么杀？我一个只懂补刀的萌新，分分钟被人突了也不知道怎么死的。”乌鸦等的就是这句话，那要不要试试命运之书的新功能啊？怀师还能怎么办？只能感叹该来的还是要来呀。等他睁眼，就发现一人朝他杀来，没等他反应就被洞穿胸口，而后一只手朝他脑袋抓去，最后只留下一个大大的菜字。回归现境的他抓着头发朝乌鸦怒吼：“这啥玩意啊？除了多出一个菜字嘲讽我，这不就跟以前一样吗？”对此乌鸦只是和善地看着他：“你就没发现什么变化吗？”这让怀师仔细回忆起来，而后想到他刚刚自主后退了一步，这就是新功能吗？乌鸦表示答对了。如果以前你是看主播视频做云玩家的话，如今的你已经装上了某个阀门图标的软件，可以自己试着打游戏了。不过这么一说，不能做白嫖党似乎也挺亏的。随后翻着命运之书，看来第一次还是不要让你去打高难度为好，先给你找个新手教程吧。如今命运之书的记录中最完整的就是红手套的部分，对此乌鸦先让怀师摆个 cos， 这让怀师疑惑道：“有什么用吗？”乌鸦拿着手机表示很快你就知道了。随着闪光灯亮起，乌鸦就道走好，而后看着手机的照片，新表情 get。同时怀师已来到红手套的记忆中，正好被人踹了一脚肚子，瞬间倒飞10米远。这时身后有人喝道：“还愣着干嘛？编号7944，难道你学的东西都进狗肚子里吗？拿起匕首杀了他，或者你被这个死囚犯杀死也无所谓。”对此怀师只能怒吼着朝死囚犯冲去，两人交叉而过，只见怀师倒在地上，然而正高兴的死囚犯此刻脖子多了一道血色，瞬间往后倒去。看着一动不动的死囚犯，怀师感叹有时候真庆幸这是一场梦，不必在意法律、道德、良心或者其他顾虑，就可以拿起武器去将什么人杀死。但身体越来越熟悉这样的操作，就再也回不去往日平凡的生活了吧。但是为什么这种感觉如此难以抗拒呢？而此时的教官已来到怀师面前，捧着他的脑袋表示：“你背叛了帝国对你的期待。”最后又是大大的菜字，这让回归的怀师大骂：“神他妈帝国，你们是岛田家的吗？”对此乌鸦只道了句：“还要继续吗？”闻此怀师叹了口气，继续。而照片也多了一行字。翌日，怀师趴在沙发上伤心道：“终于无伤通关了，红手套那家伙也太不容易了。”见此乌鸦表示：“那再接再厉吗？”但怀师却沉着脸往楼上走去。不了，我还有事。从来都是逆来顺受的他，现在却将7个打手都送进了 ICU， 只因他刚参加完一场葬礼，心情很不好。以前他总觉得别人对他好是理所应当，因为他将来一定会千百倍的报偿他们。可懂事之后才渐渐明白，有时候那些人在帮助他的时候，哪里期待过他以后的回报呢？
片刻后，他在局里狼吞虎咽。见此，爱情嘴角不由微微勾起，而后朝傅处询问袭击他的是什么人。闻此，傅处表示是一群上不了台面的烂货，随后拿着一部手机向爱情示意。重点是这个万孽之极软件存在于自由边境，提供一切满足人类阴暗面交易的中介平台，连你们天文会都无法根除的流毒。接过手机的爱情就见怀师的悬赏高达 15W， 瞬间无语，谁这么闲着没事跟着一条咸鱼较劲？但此时傅处不想谈论是谁发的悬赏，表示要走程序关怀师半年。闻此，爱情不愿意了。他目前是天文会的正式雇员，虽然特事处的职责是生华者犯罪管理，但罪行的审定可是由天文会负责。我想我们没有必要为了这点事闹得不愉快。对此，傅处指着禁闭室怒吼：“他就是一个中学生，明天高3，再过1年就要高考。如果你不想他有一天被关到边境去，就不应该让他牵扯到学校之外的事情里。”但爱情却表示他不会成为你想的那种人。然而傅处却不敢苟同：“艾小姐，你试图想让野兽学会家犬的规则，可怀师和那种东西不一样，他只是混在野狗的窝里而已。就算看上去像哈士奇，本性却是返祖的狼。一旦他见过血，就再也不是链子能拴得住的了。”但却听到爱情说，如果害怕的话，为什么现在不杀了他呢？这让傅处瞬间发怒。他才17岁，他还有机会选择自己的未来，选择一个不会让大多数人受害的未来。闻此，爱情低沉道：“是吗？”塞住耳朵就当听不见，捂住眼睛就当没事情发生，忍住疼痛直到变成习惯，摇着尾巴等待犒赏。你觉得像家犬一样的人生就是幸福的吗？他姓怀，就好像我不姓爱一样，不论他挣扎与否，都不能改变过去发生的事，这是注定的事情。说不过的傅处就往爱情伤口撒盐。那你觉得，等他知道当年的真相后会怎么看你？沉默片刻后，爱情才道：“谁在乎呢？他无论做出什么选择，我都不会吃惊。但在那之前，我不会容许任何人动他。”见此，傅处嘲讽起来：“那你究竟在做什么？赎罪吗？”然而爱情却说：“只是盼望有个人能来对我进行清算而已。”而后就进入了怀师的禁闭室。为什么不逃走？和老杨的葬礼有关吗？起初怀师尴尬的笑道：“怎么可能？”但见爱情沉默不语，沉重的气氛让他不由开口：“好像有点吧。我一直以为自己可以头铁到连死都不怕，可是看到朋友躺进了焚化炉，才知道自己不仅怕，还怕得要死。那么多人拿着刀说要我的命，我该做什么反应？我只是出门逛个街而已，就算我在讨人嫌，这也太过分了吧！做了那么多年的快乐沙雕，突然之间快乐不起来了，也不能再继续沙雕下去。”说到激动处拍桌而起。可我能做什么呢？我连自己的生活都过不好。然而受伤的他却站立不稳，摔回到椅子上。见此，爱情询问：“要拉你一把吗？”怀师咬着牙表示不用了，我自己来就行。而后拖着受伤的身体往外走去。日子总要自己过的，对不对？给我点时间适应就好。倒霉少年终于上学了，只是恰好碰到死党和他爸爸，而他爸爸还是经常抓他关禁闭的人，这让他不由感叹今天一样霉运连天。看见怀师，傅一开心朝他打招呼，还向他介绍自己老爸。怀师只能尴尬的回应。见此，傅处走过去，用力的抓着怀师的肩膀，向傅一问道：“这是你班里的同学啊？”从来没见父亲对谁这么亲热的傅一微微疑惑：“对啊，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教我读谱子的好哥们。”闻此，傅处狞笑道：“小朋友不错，要好好上学知道吗？”而后搭着他的肩膀道：“你和我女儿很熟吗？”“不熟，一点也不熟。”“你们到底见过几次面？”“上课天天见。”“你们到底是什么关系？”“纯洁的同学关系。”最后傅处恶狠狠道：“记住，离我女儿远一点。”示弱的怀师自然满口答应。片刻后，一个房间内，傅一躺在沙发一侧，表示：“老铁，快拉我一把，我要掉青铜了。”闻此，另一侧躺着的怀师就道：“傅小姐，今天起我要从良了，要好好学习了。”见此，傅一便提出用2周的点到交换，但这次怀师不打算屈服，并说最好他们以后不要再见了。这让傅一一愣，怕他打断你的腿吗？闻此，怀师瞬间面流冷汗：“不是吧？他还真打过吗？”此时傅一坐起身来：“打过呀，上次从我包里翻到情书的时候，他就把那个给我表白的哥们腿给打断了。”听到这话，怀师吓得手机都不玩了，忙问之后呢？后来我妈就跟他离婚了，家暴。我跟我妈过。对此怀师表示抱歉，然而傅一却不甚在意，也就是你我才说的，这让怀师长呼一口气，那就算我倒霉吧，好奇心害死猫，怎么就多嘴了呢？傅一是怀师的班长，同学眼中的优等生，老师眼里的好干部，家长眼里的乖女儿，但在这个不存在外人的角落，他是另一个不加修饰的傅一自己。还记得校庆排练那会，他突然对怀师说，我发现你对谁都很好，和谁都能说话，可我不觉得你希望自己人缘好，你一定是谁都不喜欢，因为我也一样，这便是物以类聚吧。在那之后，他们便维持着这种不健全的朋友关系，默契的保持距离，互相尊重，又偶尔在只属于他们的这个角落里互丧一下，然后点到为止。此时傅一突然出声，你暑假的时候犯事了。文怀师应答后又说，你没必要害怕他，他只是习惯粗暴而已，不懂得那么一点委婉，大概上过战场的人都这样吧，心里想的再好，可总讨不到人喜欢。紧接着惊呼，我忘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刚刚去门房拿资料的时候，门卫大叔说有你的快递。闻此怀师快速跑到门卫室，就他的生活状态怎么可能会有快递这种东西？见到快递的一刻瞬间了然，里面有滴答滴答的声音传出，男人就因为考试不及格，就拿着个炸弹想把叉叉炸了。
好在被少年及时发现，很快防爆专家就来把炸弹拆除了。掂量着炸弹，爱情叹了口气，已经变成恶性公共安全事件了呀。随后命人把监控调出来，发现竟是救主会的王海，这让父处大怒，指挥人手挖地3尺都要把那孙子给找出来。这时爱情找到心情低落的怀师，你先回去吧，今天好好休息，这可能才刚刚开始，压力不要太大，有消息我会随时通知你。闻此怀师就往校外走去，但走了几步就停下，转身朝爱情表示能不能帮我办一下请假手续。听到这话，爱情微微一愣，随后点头答应下来。见此怀师道了声谢，接着抬头看着一处窗户，见傅一正站在那里看着他，便向他挥手道别，最后迎着夕阳往家里走去。夜晚回到家的他像往常一样说我回来了，而以前没人回应的房子现在多了只乌鸦回应他。飞到他肩上的乌鸦拿出药剂表示今天加餐，你经过昨天的毒打明显加快了发育，说明压力和破坏能加速你的发育，所以我改良了药方，往里加了些边境物质和矿物毒素，你放心。但话还没说完，手中药剂就被怀师夺过，紧接着一饮而尽。擦着嘴角的怀师见乌鸦愣神不惊，问怎么了。闻此乌鸦表示我只是在想，平常的话你怎么都会反驳两句，是发生什么事了吗？但怀师却不想说。到了声晚安就回房了，躺在床上的他拿着枕头捂住脑袋，我真弱。而这一幕都让乌鸦看在眼里，看起来输得很惨呐。圣痕材料的收集得提上日程了，不知什么时候。睡着的怀师梦到自己来到维也纳的黄金厅，此时的他正准备表演，一旁的主持人介绍道：万众期待，请欣赏大提琴独奏《小寡妇上坟》。闻此观众们忍不住笑出了猪声，而这也让怀师惊醒了。坐起身的他想到做的梦，也是一阵无语，接着不由感叹，新学期刚开始就结束了。收拾心情的他开始打扫房子。乌鸦翘着二郎腿表示4楼房间不赖嘛，床也不小，你干嘛一直在3楼？你那床都快散架了。却听怀师说是父母的房间，这让乌鸦同情地看了他一眼，你还想着他们会回来吗？闻此怀师随口道，不知道，可能不回来，说不定已经有了新的小孩。一家3口正浪得开心呢，随后叹了口气，但万一呢？万一他们回来的话，总不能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吧？听到这话，乌鸦就飞到他肩上，你有没有想过一种可能？怀师，你的父母可能已经……突然房门啪的一声自动关上了，这也让乌鸦没有再说下去。几天后，看着躺尸的怀师，乌鸦叹了口气，你再每天这样躺着不动，过2天应该就能生了。这让怀师急忙拉起衣服查看起来，惊呼怎么会这样？对此乌鸦表示，加入了边境遗物的补全药剂，明显加快了你的生长速度，照这样下去，你的发育期应该能缩短1半。随后拿出命运之书，不想出门又能进行紧张刺激的运动，你觉得这个主意怎么样？见此的怀师捏了捏自己肚皮上的肥肉，而后瘫在沙发上，来吧，不要因为我是一朵娇花而怜惜我。乌鸦就喜欢这种胆肥的，今天他要怀师看看什么叫屠杀。你知道国家间的战争有多残忍吗？就算是手无寸铁的平民，遇到也是突突。而善良的少年不忍开枪，所以逃过一劫，被队友拖走的他，看着烈火中焚烧的残壁，一脸呆滞。被拖到集合地点后，教官将一把枪扔到他面前，而他对面有2个小女孩蜷缩着瑟瑟发抖。此时教官只是面无表情地盯着他，承受不住压力的他扣动了扳机，看着死不瞑目的小女孩，少年满脸惊恐。片刻后，回归现境的少年正在冲洗，好似这样浑身的罪孽就能洗刷干净一样。此时他忍不住握拳疯狂砸向墙壁，那里根本没有敌人对吧？只是一场毫无意义的屠杀。闻此乌鸦叹了口气，看来是我太急功近利了，实战课程选择的太不恰当。随后朝怀师说道，这不是你的错，并不是你的问题，今晚就先休息吧，明天我会调整新的。但话没说完就被怀师打断了，此刻他一脸坚毅，再来一遍，再次激活命运之书红手套的记忆。来到战场的他就朝队友突突，但很快他就被制服了。只见教官狰狞道，不合格。不服输的他当然再次重来，这时的他宛如疯魔，只为发泄心中的愤怒。不知多少次后，乌鸦提醒道，你需要讲究一点策略，理论上来说，你有无伤全歼他们的可能，但我需要提醒你一点，你所读取的是红手套的记录，也就是说发生了什么，每个人会做什么，都是出于他曾经的主观判断，明白吗？此时怀师已经行动起来了，跳下爆炸的车并表示不太懂，然而乌鸦却表示没关系，很快你就会懂了。而后就见燃烧的装甲车门被一脚踹开，只见教官浑身无伤的走了出来。这一刻怀师也明白了乌鸦的意思，明明只是普通人，却能在爆炸中毫发无伤的活下来，这就是红手套的主观判断吗？毫无疑问，他再次领盒饭了。命运之书一处不知名的空间，在这里休息的怀师就见乌鸦突然出现在他背后，只听他道，看来你已经领会到了主观记录者的局限性了，无法将视角从自我的恐惧和迷茫中超拔而出的人，就无从作为绝对的客观记录一切。不过这也是记录体验的美妙之处，让你拥有了能够超越记录者的可能。闻此怀师便询问该怎么做，对此乌鸦表示很简单，打爆一切就好了，不管发生什么事，不管有什么在阻拦你，不管多难的阶机都存在着被暴击的可能，一币通关是基础中的基础，相反，速通和无伤才是追求。接着拿着硬币递给怀师，再来吗？你知道被刺队友的感觉有多爽吗？少年表示比马杀鸡还爽，白刀子进红刀子出，瞬间干掉2人。这时对讲机传来呼叫，发现没人回答，立刻知道出问题了。对此少年只能无奈叹了口气，看来老六是当不下去了。看着对面 B 队还剩2人，少年拿出手雷朝他们扔去，趁着爆炸的烟尘朝他们大喊，别开枪，自己人。等看到烟尘中出现了人影，拿着枪就突突，但对面也不是吃素的，死前还将他左臂打断。然而少年却还有心情开玩笑，单手换弹夹还没学过呀。随后拖着伤躯转移位置，与此同时耳麦传来教官呼叫，
7794，你在做什么？对此少年表示当然是痛击友军啊，朋友你不知道吗？我选黑百合，你选半藏，我们可以一起重建帝国。这让教官沉默片刻，而后下令任务变更，清除7794。没等少年再说什么，就有一颗子弹擦着他的头盔飞过。见此，少年快速反应，往前一冲，瞬间躲在一处墙壁后面，而后看着朝他飞速奔来的众人，少年暗想，原本车厢里有一队6人，B 队7人，现在 B 队全灭。接着拿出弹夹数子弹，刚好还有6发，那剩下的队不正好1人1发吗？才怪！而后朝前狂奔，他又不是神枪手，这子弹数够给自己一个痛快还差不多。此时他躲过了队友的搜查，经过多次的死亡轮回，他还是可以摸到一些规律的。然而翻过墙的他就见到了3人尸体，对此他表示抱歉，接着转身想离开，这时门突然被踹开。见到是队友，他举枪就射，瞬间击毙1人。此时的他很想杀光他们，这不是无限可以重启的游戏，这些都是真实的记录，他们都已经死了，被屠杀、被掩埋、被遗忘，最后甚至连被铭记的资格都没有。但无奈势单力薄，他只能拼命逃窜。随后破开一门的他，发现一老人抱着 RPG 在那瑟瑟发抖，便指着老人让他放下 RPG， 接着他就扛着往外走去，但接着就停下脚步，转身朝老人表示我会救你们的，但这只是谎言，他一个都救不了，他们早已死去。愤怒的他又当起了老六，等队友冲来后一发入魂。片刻后，站在小镇广场的教官无情道，虽然都是一些半成品，但竟然全灭在这里，真没想到你这么带种啊。7794，看来我有必要再给你上一课。此时少年卸下不必要的装备，拿着匕首表示要打爆你，这让教官瞬间兴奋起来。很好，7794，我保证在你死之前，你会体验到什么叫做地狱。扛着 RPG 的少年竟是个老六，B人团灭队友。此时他来到最终 BOSS 面前，是要将他打爆。对此兴奋的教官被划了右臂朝少年砸去，好在少年及时反应跳开了，看着碎裂的地面，不禁感慨无论经历多少次，还是觉得很夸张啊。如果不是红手套的意识坚信教官是个普通人的话，还不知道他的能力能逆天到什么程度。随后稳住后退之势的他，摸着地上的血迹，但我还有翻盘的可能，随即运用能力圈禁之手，幽蓝火焰瞬间将教官包围，广场上村民的尸体也焚烧起来。见此，少年暗道果然，在记录里面我也可以使用圈禁之手。这时焚烧的劫灰尽数朝教官靠拢，很快就被他吸入体内，而少年的声音也传来，藏在这些劫灰里，我所感受到的，死去的人们所感受到的，现在公平的全数奉还。与此同时，他猛然感受到了一阵绝望与恐惧之情，这让他怒吼地朝少年冲去，但此时他已做不到全心全意地投入战斗，让少年轻易地躲过攻击，并将匕首插入他的手臂，而后往前滑去，很快就到他脖子前。但教官左手瞬间抓住刺来的匕首，紧接着挥舞右手朝少年轰去。少年强忍疼痛，用半残的左臂格挡了一击，却也被打飞10米远。倒飞的他调整身体，稳当的落到一处墙壁上，而后借力再次朝教官奔去，匕首瞬间又与教官右臂碰到一起。此时的少年还有心情开玩笑，怎么样，你亲手造就的绝望感觉起来如何？我已经习惯了，你呢？而后怒吼，那么多的痛苦，那么多的死亡，那么多被屠杀的绝望，他们在我的体内燃烧，在你四周缠绕，愤怒的、不甘的、迫不及待的想要将你杀死。现在就由我来为你送上惩戒。而此时命运之书上圈禁之手显示有了新的能力新毒，自死亡与绝望中提炼与升华，比劫灰更加纯粹的剧毒。乌鸦摸着下巴表示圈禁之手认可了你的新的灵魂，就是这样，去以血还血，以牙还牙，去代表死亡，去向这黑暗峡谷中的野兽大施报复，这便是你的天命啊。怀师，最后的天国守卫者。此时承受了教官一击的怀师不退反进，对着他的手臂刺去，但匕首却已承受不住，瞬间碎裂了。见此，怀师用圈禁之手重新凝聚刀刃，怒吼着朝教官挥去，刹那间便将他手臂砍断。而此时教官终于露出惊惧的神情，这时怀师迫近他，拜你所赐，我终于搞明白了一件事情，我之所以选择成为升华者，就是为了砍掉你这种王八蛋的狗头。随着教官的死亡，红手套的记忆世界也分崩离析。见此，乌鸦表示恭喜破关，可有所得吗？然而怀师却高兴不起来，这充其量不过是撕掉原作，重写了一篇同人文而已，我什么也改变不了，就当做是一场美梦吧，至少有始有终。最后朝乌鸦道了晚安，就朝房间走去，而他插在苹果上面的水果刀猛然爆发了一股能量，这让乌鸦一阵无语。晚安，怀师。你知道维也纳的黄金厅吗？那是世界5大音乐厅之一，少年做梦都想去演奏的地方。当然，梦醒的他只能老老实实做回打工仔。很快他就来到一处山脚下，只见特事处人员在侦查山上情况。副处看着报告思索道，恐怕救主会最后的骨干就藏在这里，说不定还有幕后组织派来的增援。而这时怀师的喊叫声打断了他们的对话，我也是受害者呀，为啥我也要参与进攻啊？此刻的他抵死都不想上车，我为新海立过功，我为天文会流过血，我要见爱情。看到这一幕的爱情无奈叹了口气，而后让副处等一下再进攻，他要打个电话。与此同时，山顶上碧黑影拿着望远镜对着手机说道，我们都已经等了2天了，你确定天文会的家伙会上钩？而与他通话的赫然就是王海，他看着正在交谈的怀师二人道，你们准备好就行，记得抓活的，手里有人质才好谈判，运气好的话说不定能把星海的天文会一锅端了。闻此，黑影让他放心，4个升华者，10只影兽和90只报应魔，就算特事处的军队来了都不好使，我倒要看看那个卖脸的牛郎还有那个女瘸子究竟有没有你说的那么玄乎。这时他突见不远处正被轰炸，暗道总算来了吗？而此刻的山脚下，副处向爱情询问可以进攻了吗？闻此，爱情让他再等一下。正在副处想再提问时，
就听到了飞机的轰鸣声，接着就见一发导弹朝山顶呼啸而去，瞬间命中目标。见此，众人顿时惊呆了。但这还不是结束，战机飞到山顶上，再次投下燃烧弹，而这时的山顶已是一片炼狱场景，这让傅处一惊：“你不要活口了吗？白磷燃烧弹不是禁用了吗？”闻此，爱情无所谓道：“能活下来的才是活口，对恐怖分子还讲道义的人脑子一定有问题。”接着下令可以行动了，而后转头看着怀师：“你会去的，对吧？”这可将怀师吓得不轻。会，我是天文会的一块砖，哪里需要哪里搬。上车后还催促赶紧开车，杀入敌营。片刻后来到山顶，见到烧剩的尸骸，不由纳闷这群王八蛋究竟埋伏了什么鬼东西在这里。但突然一人栽倒在地上，见此怀师疑惑道：“啥情况啊？”对此爱情已经见怪不怪了。深渊沉淀，这里已经被改造成了净尸场。深渊沉淀的浓度比边境还高，对普通人来说，这些沉淀物都是剧毒。邪教徒最喜欢这种把戏，在大部队进攻的时候，以神赐的刻印提升这里的深刻，然后我们就会像胃里的食物，慢慢被这些相当于胃液的黑气消化掉。闻此，怀师吓得一身冷汗，这要不是女魔头一言不合放导弹，他们怕不是已经凉了。这时远处一发光物引起了他的注意，走近拿起才发现是一把短剑，而此刻乌鸦突然出现，是边境遗物啊！团队打怪升级，少年却想黑装备，只因乌鸦说是好东西，是深度7到8的地狱挖掘成果。特诺奇蒂特兰帝国用来活祭的祭祀刀，制作它的圣痕时有用，同时提醒他注意身后。闻此，怀师猛然朝后挥舞短剑，将袭来的攻击格挡住了。见此，怪物举起左手朝他抓去，却被他蹬地往后退躲开了。拉开距离的他终于看清怪物的样貌，同时注意到从刚刚开始，怪物的眼睛偷偷瞄了2次短剑，这让他想到一个主意，将短剑往一旁丢去，而怪物果然朝短剑飞奔。看到这一幕，他端起枪就是一阵突突，瞬间将怪物打得浑身血崩，同时队友也赶来支援。等队友朝前火力压制的时候，怀师悄悄蹲下，将短剑藏在后背，而后起身的他向队友借了2个手雷，奋力朝怪物躲避地扔去，刹那间就将怪物炸了出来。被炸出的怪物朝他袭去，将他用来格挡的步枪切成2半，同时他也闻到了怪物手上散发的香气，而他周围的队友都倒地不起。见此暗道不好，有毒。再见怪物冲来就凝聚劫灰朝他撒去，将怪物逼退后发现他已大变样，不由纳闷什么鬼，这家伙蜕皮了吗？这时乌鸦突然发声，这是2阶圣痕提蛇，别怂，干他！他能活下来不过是仗着灵魂能力命硬一点而已，那点毒还不如我每天给你磕的强呢。闻此怀师瞬间大怒，你特么的每天给我吃的都是啥呀？与此同时，提蛇再次朝他杀去，但都被他轻松躲过了，太慢了。而后短剑瞬间划过提蛇的左臂，却见短剑竟在吸食提蛇的血液，这将怀师吓了一跳，这么厉害的吗？既然如此，来尝尝爷的 LV8罗马匕首搏击术。而这也让提蛇慌忙左闪右避。此时的他懊恼不已，这个连圣痕都没有的牛郎，怎么完全不受蛇毒的影响？还有这反映着手术刀，他到底是个什么东西？随后一击强硫酸将怀师的面具腐蚀，左手一把抓住短剑，右手就朝怀师抓去。然而怀师却瞬间拿出手枪指着他的脑袋，紧接着连开数枪，但提蛇就是紧抓着短剑不放。见此，怀师将元智汇聚到短剑上，圈进之手，锋利数倍的刀刃瞬间将提蛇分成数段。同时响起的还有提蛇不甘的怒吼：我竟然败给了一个牛郎！而乌鸦也让怀师赶紧把提蛇头上的角砍下来，那玩意老值钱了，一克可以卖好几个 W 马内呢。闻此，怀师瞬间兴奋了，但此时手中短剑突然猛烈地吞噬他的元智，这让他不由好笑起来。既然如此，让你吃个够！手中凝聚心毒就朝他塞去，吞噬了心毒的短剑顿时发出呜呜声，而后就老实下来了。你知道提蛇吗？3足3脚色子，善作小儿啼，皱则无声，其犄角汇聚全身毒素精华，老值钱了。这样的战利品怀师从来都是利索拿下。而此时接到报告的爱情也来到现场，心情不错的夸奖大家做得很好，带到了一条大鱼。闻此付出无语的看着遍地焦土，是幸好带到了好吗？差点就被你炸到连渣都不剩了。也不知道这人哪来的鹅莲硬核作风，不过倒是感谢他避免了一场埋伏战。而后看着手里的报道朝爱情道，现场初步搜查的结果，埋伏在这里的边境异兽至少有近100只，此外有3个疑似升华者的人类尸体，但里面没有王海，也就是说又被他溜了。这么多的边境异种都不知道是怎么进入陷阱的，海关的人到底在搞什么？听到这话，爱情给出了不一样的解释，或许与海关无关，他们可能是在陷阱养大的，这让傅处沉思起来。这样倒是都能说通了，救主会这么多年在星海搜刮的钱财，攀附的权贵关系全用在这上面了，不仅有资金的支持，还能极力掩盖事实的存在。可是边境异种的豢养条件极其苛刻，以现境的环境根本不可能轻易做到这么大规模呀。除了此时爱情接过话，你想说除了天文会已经封闭的巨型生物实验机关存续院之外，不存在拥有这种能力的机构对吧？但还有一个以豢养边境异种能力出名的组织，归境之名。而作战结束后，怀师与一哥吃饭时，见一哥听到归境之名时那惊骇的神情，不由纳闷道，你反应这么夸张，是什么很不妙的东西吗？对此一哥不答，只是询问有什么证据证明吗？听到这话，怀师回忆道，
当时爱情说拿祭祀刀试试就知道了，然后就把刀插在了那个提蛇身上。那把祭祀刀吸干了提蛇的血，恢复了原状。然后恐怖的事情发生了，他好像被什么东西吃掉一样。闻此一哥眉头紧蹙，还真是制服乐土，归尽之名。兄弟，你摊上大事了！那帮神经病可是邪教徒里的战斗邪教徒，恐怖分子里的超级恐怖分子。对此身为小白的怀师没什么概念，知道他们和绿日哪个更厉害。听闻这话，一哥不由捂住脸庞，这不是一个范畴好不好？绿日主要就是针对天文会搞恐怖袭击，归尽之名就复杂多了。他们是想毁灭陷阱，他们的根据地在地狱中一个叫做制服乐土的地方。就算天文会抓到坐标，也没办法一锅端。这些年他们搞风搞雨的搅出不少事，但归根到底，他们最大的威胁不是自己，是他们背后的东西。他们所崇拜的是天文会根据仙代会长的预言所测算出的24个毁灭要素之一，被称为神也不为过的东西——牧场主。对于能毁灭世界的24要素之一的牧场主，少年听到他名字的瞬间，不是害怕，而是纳闷，听起来这么牛逼的东西为什么要叫牧场主？他养牛吗？这让一哥爆笑不已，接着喊道：差不多吧。之所以称之为毁灭要素，是因为在天文会的评定中，他们被认为是有概率、有能力、有资质能够毁灭陷阱的东西。24毁灭要素，每一个都拥有将陷阱化为地狱的恐怖力量。其中之一的残骸你应该很熟悉了，我们每天抬头都能看到，这让怀师忍不住起身朝天空看去，而后指着天上的云朵道：是珊瑚云吗？见此，一哥表示你答对了，确切的说，应该称之为旧盖亚，代表着被毁灭的旧世界。现在天上飘来飘去的那些珊瑚云，你可以理解为就是他的尸体。牧场主、天国、吹笛者、旧盖亚、灰衣人、黄金黎明等，目前公布的9个毁灭要素之中，牧场主排名第一。而听到天国的怀师一愣，好像在哪里听到过。闻此，一哥顺便解释道：据传他甚至可能牵扯到1650年就神灵们集体陨落的秘密，背后的水深程度足够淹没10万个你。怕了吗？还是没概念的怀师让一哥再说说牧场主为什么要叫这个鬼名字。闻此，一哥述说起来，因为在归尽之名看来，这个世界就是一条巨大的食物链，倘若圣职者将信徒视为羊群而自诩为牧羊人的话，那么在这条食物链的顶层，统帅着所有牧羊人的人，不就是牧场主吗？可是这个牧场主却是个不折不扣的邪神，世上的一切生灵皆被他视为牧场里的食粮。所谓的制服乐土，也不过是他的一个餐盘。这帮归尽之民就像是为牧场主清洗餐具的工具，只要牧场主想，这些工具也是可以食用的。而那个提蛇就被他们的上主打上了烙印，只要丧失价值就会变成口粮。这就是归尽之民邪恶的地方，他们追求的是在这个食物链最终的收缩和循环中，和他们的神明融为一体，成为牧场主的化身。现在你懂了吧？听到这话的怀师思索道：也就是说，就因为我踢了王海2脚，他就叫背后的老大哥搞我吗？凭什么？这让一哥笑道：没记错的话，你不但掰了他的小指头，扯了他的头皮，抢了他的盒子，还往他的裤裆踢了2脚。闻此，怀师立刻反击：你不也打了他一闷棍吗？也不见他给你送炸弹啊！而一哥听闻此话，顿时自恋起来，毕竟我是个牛郎，除了貌美没有什么可以威胁到他的。而后给他倒了杯茶：你也不用害怕，牧场主这种级别的威胁，自然有天文会去操心，轮不到你去正面刚，顶多也是只会让你上场干小喽啰而已。但怀师却不是害怕，他只是有些火大。为什么？他只不过是想要过好自己的生活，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麻烦找上门？对此，一哥严肃道：当你成为升华者的时候，就得告别过去的生活了。如果你想要的只是平静地度过这一生，你大可以抽身而退，随便换一个名字和身份，就可以在另一个城市里重新开始。此时的怀师看着窗外，但我的家就在这里啊，有他在，不论我在外面混得有多狼狈，多像一条狗，至少还能做一条家犬。如果没有他的话，那么我就只能做一条野狗了。这让一哥无奈地叹了口气。行吧，吃完这顿之后，我们就真要告别了，自己照顾好自己。一路顺风。这本被链条锁起来的书，看守他的人居然要封住而掩口，而有一个少女正申请询问他。只听是屏上的老者道：你所申请的边境遗物为编号1752，威胁度 S 级的侵蚀物浮士德，你将被获准对其询问3次，请确认已阅读知悉相关条例，然后读出下列文字，并保证遵守。见此，少女自证腔圆照读，而少女所读均汇聚到老者手上形成纸张，而后老者将一印章盖上。3个问题，请谨慎使用。紧接着就见少女脚下浮现一个漩涡，这是彩虹桥，缠绕在陷阱之上的3大封锁之一，也是天文会为了防止世界被毁灭所建立的。3个安全阀中情报传播最为广泛的一个，它最直接的功用之一，便是依托架设在陷阱之上的数十万条通路和无数中转站，随时随地将任何人投放在陷阱的任何角落之中。此刻少女已来到目的地，而她眼前的男人便是浮士德的看守者，同时也是在遗物失控或者违规操作时斩下使用者头颅的保险栓。这时翻动的书本突然发出声音，总算舒服一点了，难得的自由啊！是谁召唤了我吗？只见一道身影缓缓从书本中钻出，看着少女表示有趣的半成品，一个破碎的灵魂，一个闪身就来到少女身后，抚摸着少女的头发道：瞧，我上次怎么说的？小贱人，我们又见面了，鲜活的生命气息啊！真可惜，明明已经成熟了呢，结果却无人采摘吗？需要我来帮你？话还没说完就被少女一枪打散。对此浮士德并不在意，还疯狂嘲笑，这样的感觉是在向我宣告主从权力吗？像一本书，太可怜了吧。随后再在他面前凝聚身影。那么恶魔浮士德应召而来，
请提问吧，我的主人。倘若你能承受那一份全知所必要的代价。对此，少女直接询问第一个问题：救主会如今的行动究竟是否处于自身的意愿？这时，浮士德指着少女的脖子，表示这个问题的代价是你随身带着的那枚奥德修斯金币。而少女则瞟了一眼看守者。浮士德会根据问题的难易程度，向提问者索取相应代价的重要之物。披甲人没有表示，就是说代价还在范围之内。接着就扯下金币丢给浮士德，接过金币的他就直接往嘴里送，而后就说了句：“恰如飞鸟不能阻挡风暴那样。”闻此，少女暗思，也就是说，王海之后还有人在操持着一切，酝酿着什么计划吗？这么重要的东西，只能换来这种不疼不痒的回答。可恶！但也只能强忍怒火，因为无论什么问题，浮士德都不会正面回答。片刻后，他问出第二个问题：他们的计划会导致深渊地狱魔都出现变化吗？听到这话，浮士德表示这是个有趣的问题。我应该取走什么东西，才能让你留下铭心刻骨的痛楚呢？而后露出恶魔的微笑，手中凝聚一物，示意我要它。这让少女瞬间怒目。良久的沉默之后，少女沉声道：“拿去。”见此，浮士德直接把物品点燃，只见里面是少女和她母亲的合影。同时，浮士德也给出了答案：立场仪式，10次暴食，100人的骨殖，1000只飞鸟的眼睛与万条毒蛇，在一座灵棺中死亡，所以哭泣，自一处地狱中蜕变，因此灭亡。重生的阴影依附双翼，蛰伏的飞鸟将飞上天空。而牛头不对马嘴的答案让少女直接把拐杖捏碎，但浮士德却开心地表示还剩最后一个问题。这个少女没有眼泪，面对只需眼泪就能换来全知的浮士德给出的答案，少女沉默了。而她问的问题是：天文会有人因此失去生命吗？此时的浮士德嘲笑道：为何还会关心自己以外的人呢？你难道不是憎恨着这一切吗？你憎恨升华者，又憎恨没有力量的人，憎恨强者，又憎恨软弱的人，你憎恨拥有幸福者，可失去一切的人却也无法获得你的怜悯。你的憎恨真的有必要吗？得了吧，你最憎恨的不正是你自己吗？没人能够拯救你，你的心早已经留在了地狱，留在了甚至恶魔都无法生存的孤独之地，你会永恒痛苦，正如你永恒孤独。但突然间，少女将一把短剑插在了浮士德的眉心。如果只是孤独和痛苦而已的话，难道是什么值得害怕的事情吗？滚回你的地狱去吧，浮士德，享受你那奴隶都会怜悯的永生和全知去。此时正在消散的浮士德说出最后的话语：我会期待下一次你我相见时，你所付出的代价。转眼间，少女就回到自己的房间，而刚好她的电话响起。接通电话后，就听那边话语传来：小晴吗？我是七问，七三叔，你还记得吧？忽然打电话，没打扰到你吧？听老太爷说你在星海，怎么这么长时间不过来坐坐？正巧你表哥刚从美洲回来，要不我让他明天去接你，一起吃顿便饭。对此，爱情表示拒绝，但七问却不打算就此罢休。再过几个月就是老太爷的100岁大寿了，逢年过节的时候，老太爷总要问小晴回来没有。这么多年都过去了，你就别再和家里怄气了，血浓于水，没有什么化解不了的冤仇，不是吗？况且当年老爷子不是也为了你们好吗？你看，最后你爸爸还是升华成功了，连你也有了元智觉醒的趋势。此刻爱情没有心情再听下去了，直到我叫爱情，爱夜的爱，天晴的晴。紧接着就挂断了电话，而后神情凝重的暗思：殷家吗？坏消息果然就像乌鸦，总会成群结队而来。没落100年的殷家如今重新崛起，又怎会放过我这颗棋子？天文会的检察官，即便是新人，必要时也是不错的筹码，只是换了姓氏根本不可能斩断家族之间的纽带，这点倒是早已预见。只是为什么是七问？戚家是靠攀附殷家起家没错，可那也是老黄历了。七问如今掌控的航运和物流事业如日中天，不可能毫无理由跑来舔殷家的脚后跟。还是说他想从我这个小小的检察官身上得到什么呢？看来还是有必要把隐患排查一遍，在归晋之明这个节骨眼上，不能再节外生枝了。与此同时，另一边的戚元朝气问道：爸，他可真不识抬举，当爸爸的是个废物，当女儿的还是个瘸子，真以为他能当上检察官是靠自己吗？要我说，爸，你也不用为了一个早晚要嫁过来的赔钱或浪费感情，这种残次品，要不是老太爷的意思。闻此，戚问一个茶杯摔在地上，打断他的话：闭嘴，废物！老太爷的意思是你能揣摩的吗？你是怕我被你气死还不够吗？救主会的事情也是你能掺和的吗？竟然和一群神经病勾搭在一起，还留下一堆把柄和后患。何洛，送这个败家子回家，在风声过去之前，不准他出门。片刻后，稍微冷静下来的他就问：救主会那边怎么样了？闻此，何洛答道：这2天王海一直藏在郊区，天文会和特事处已经盯上他了，查出他为谁效力，估计只是时间问题。少爷被他蒙蔽，好像下了什么悬赏，虽然痕迹被我清理了，但救主会惹出的麻烦恐怕会牵连到我们。还有那个乱打听的牛郎，已经被我沉进大海了。此时戚问缓缓吐出一口烟雾，星海这么一个穷乡僻壤，为何总是这么多事呢？判了那么多年，怀家倒了，然后殷家来了，好不容易殷家走了，救主会又开始在暗中纠缠不清。而此时手机铃声响起，见是王海，戚问咬牙切齿道：一个又一个，都想让别人去做自己的马前卒啊，该了断了，当年和他们合作就是个错误。而后吩咐道：今晚你就走一趟，把所有关于救主会的首尾全部清理掉，不要留下任何把柄。星海要变天了。这只乌鸦正在给少年表演炼金术，但少年却疑惑，那个提蛇犄角不是挺值钱的吗？
怎么就换回这么点东西？闻言，乌鸦表示你对氪金是不是有什么误解啊？而后拿起一个小瓶子示意这是红镜。以前北欧人会把自然产生的空间转移现象称为彩虹桥，这就是现象结束之后残留的天然材料。上等的调和素材。再拿起一块结晶给少年看，这个是缄默者之证，只有人在遵守誓言和信托将某个秘密守卫一生，才有几率在死后出现的珍稀原质聚合物。接着指着地上的鹰铁和双银，这些最便宜了。随后露出坏笑，不过主要的材料反而是祭祀刀。紧接着踩住要逃走的祭祀刀朝怀师问道：“你还记得圣痕是什么吗？”而怀师思索片刻后回道：“我记得你说的是凝固的奇迹。”乌鸦表示答对了。所谓的圣痕，其本质便是无形的奇迹被赋予实体后的称呼。而边境遗物之所以特殊，不仅在于它们的功用，更因为它们都是深渊奇迹的产物，称之为另类的圣痕也不为过。闻此，怀师灵机一动，也就是说，你要拆了一辆汽车，搬出发动机，给我造一台小绵羊是吗？这让乌鸦无奈。差不多吧。随后安慰道：“放心，其实用的不算多，我把剩下的东西凑一凑，这把刀大概还是能用的。”而后听见怀师的叹气声，便又道：“放弃不切实际的期待吧，不坑已经算是赚到了。”这时怀师发现一旁的水盆中发出红光，走近发现里面竟映照着星海市的地图，而其中一个红点特别耀眼，不由疑惑这是什么。闻言乌鸦答道：“那个是王海现在的藏身处，通过视像分支的墨水进行标记追踪的水印法而已。”听到这话，怀师瞬间指着乌鸦怒喝：“你这分明就是二五仔，明知这孙子想要弄死我，您竟然瞒着我！”然而乌鸦却表示：“如果我早些告诉你的话，你会怎么样？是找小爱还是小博去弄他吗？但你想好怎么解释王海怎么会藏身在那个地方了吗？如何解释曾经属于你家的产业会变成归晋之名的老巢呢？”这让怀师惊讶不已。“你说这地方是我家的？”见此，乌鸦一个响指，一个封装好的纸箱中瞬间飞出一本文件。如今王海藏身的地方，就是曾经怀氏海运的货物中转仓库之一。换而言之，10几年前属于你家的地方，如今已经变成归晋之名饲养边境异种的斋戒圈。而看着资料的怀师表示都不记得了。在那场高烧之后，很多东西都像破碎的碎片，拼接不起来了。随后恼怒的一拳砸在地面。见此，乌鸦拿着祭祀刀飞到他面前：“让我来给你上第二课吧。”怀师，命运无从主宰，但他的对象却有所区别。有的人去选择命运，而有的人被自己看到的艰难和恐惧所慑服，他们只能等待被命运所选择。虽然后者也没什么不好，但海中的浮萍被卷入风暴的时候，又如何有资格责怪自己运气呢？或许奋力一搏未必能改变任何结果，但至少死得坦荡，不是吗？曾经的你没有选择的机会，但如今一切已经不同。倘若你真的想要知道曾经发生什么，你必须亲自去面对这一切。闻此，怀师接过祭祀刀：“那么我去就回。”这怪物不吃人，反而还往外吐人。看着吐出来的人，坐在座椅上的人缓缓道：“戚家出卖了我们，但这无所谓。像戚家这样的墙头草，本来就不值得信任，背叛也在预料之中。比起这种不值得在意的盟友，反而是一个无能的下属更让人头疼。”闻此，跪伏在地的王海疯狂求饶：“上主垂怜，是我太膨胀了，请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一定不会再失败。”但座位上的人却表示，倘若猎犬的丰收得益于猎人的指示，那么走狗的失败同样也要归结于上司的疏忽。这是我的错误，你也并没有失败。实际上，你圆满地吸引了天文会和特使处的注意力，已经达成了最低限度的目标。之所以招致绝罚，乃是源自你心中对圣神的轻慢，你被凡人的通货所迷惑，对真正的力量毫无尊重，你对真正的神明也未曾给予信仰和忠诚。不可造就，圣神从不残酷。王海，信者也要心怀慈悲，倘若你恳求我的怜悯，那我就将怜悯给你。还有力量，你费尽周章所求的，不正是向天文会的活尸复仇吗？假借他人，怎么也比不上自己亲自动手更好吧？在毁灭到来之前，你还有漫长的时间来做选择，选择驯服的死亡也好，选择顺从神明的恩赐也罢，这都是圣神对你的最后慷慨。倘若在死亡之前能够得偿所愿，也不负圣神对你的仁慈。看着插在地上的诡异短剑，王海选择自己动手报仇。而此时的怀师也已来到这里，曾是自家的货运重装仓库，现已成为归晋之名的斋戒圈。接着看着手中的结构图案丝，要找到什么的话，估计只能去仓库或者员工宿舍，但最要紧的还是搞一身制服比较好混进去。而这时正好有人发现他，见只有一人，怀师3下5除2利索放倒。看着口吐白沫的男人，怀师打量片刻后：“就是你了，小火龙。”换好衣服的他混在人群中，除了衣着有些怪，这不就是个普通又正常的仓库吗？王海真的藏在这里吗？乌鸦没骗我吧？突然他感应到什么，看向一栋大楼，有人死在那里。走到近处，发现垃圾桶里带血的衣服，接着顺着打开的窗口跳了进去。刚落地就感到一阵冷气袭来，只见前面冷酷的大门被打开，走进去的他手中原汁汇聚，柜子后面吗？随即打开发现的一幕让他一愣，说在最后的话，天气预报已更到最新章，以后每周日更新，谢谢朋友们的支持。这地中海老头过得真潇洒，吃着人肉火锅唱着歌，还说不送上狗头就吃你。但他注定要悲剧的，因为淮海路小苏苏正朝着他的方向前进。此时怀师打开柜子门后，发现一条很长的楼梯上面躺着很多保安的尸体。往前走的他暗思，难道有同行吗？这时看到前面还有个站着的人，他立马拿着短剑朝那人奔去，但还没等他动手，人就倒下了。检查发现和前面的人一样，都是被一击毙命，不由感叹这凶手是个高人啊。突然一道身影出现在他身后，朝他挥刀。好在他有所察觉，瞬间转身格挡，而后想用电筒看看袭击之人是谁，却被他一脚踢飞了。
此时两只手电筒在空中飞舞，有瞬间同时照亮了两人的面具，这让两人没再动手。沉默片刻后，来人首先出声：“怎么称呼？”闻言，怀氏气势十足，表示：“大丈夫行不更名，坐不改姓，淮海路小苏苏是也。你呢？”见此，来人也指着自己的面具：“幸会幸会，沪太路小宝儿。”而后又是片刻的静默，这自然是因为都发现了对方的身份。小宝儿赫然就是牛郎一哥。此时二人接着往下走，很快就来到了地中海老头的保安室，接着他就领盒饭了。而后一哥摸出他保管的钥匙，将前进锁住的房门打开。这时怀氏突然问一哥：“你究竟是什么人呢？”闻此一哥也不隐瞒：“如你所见，一个牛郎，兼任天文会司等治安武官等一堆7、08岁的职位。在部分敏感地区，天文会会引用双重监察制度，2位监察官一明一暗，前者介入纠纷，后者进行记录，并在前者不方便的时候进行暗中调查，就好像现在一样。一方面我是爱情的考官，负责审核他是否能够公正地行使监察官的权利；另一方面，我也是保镖兼打手。总之，这件事结束了我就真撤了。为了我的年终考评，你得装作不知道才行。我这边也会在报告上说你天生神力不会武功，大家互相帮个忙怎么样？”闻言，怀氏玩笑道：“不帮忙会被灭口吗？”却听一哥说保险公司好像说那个车不符合赔付标准了。听到这话，怀氏立马急了：“我帮，真是的，咱俩谁跟谁啊？”这时他们已来到目的地，看着祭坛和浮在半空的镜子，毕哥表示这就是斋戒圈，这些镜子都是仪式之后被赐福的笼子，通往一个个被称为境界的地狱。他们通过这些镜子将边境异种从地狱带回来，然后在境界里养大，通过血肉饲养，最终得到听命于自己的猎食者。如今所有的笼子都空了，加上外面薄弱的守卫情况来看，他们要跑路了。这时怀师发现有人躲在一个镜子后面，急忙朝他冲去，很快就将他扑倒在地。这个穿金戴银的胖子竟是个锅炉工，而看到一哥踹开他的房门时，更是歇斯底里大吼：“别动我的老婆和女儿！”紧接着爆发小宇宙，想要挣脱怀师的束缚，这让怀师注意到他手上的一个戒指，不由微微一愣，却让他挣脱开来往房间冲去。只见他扑到床上，紧紧抱住一个充气娃娃，对着一哥大喊：“走开，不要过来！”这时一哥看到锅炉里焚烧的尸体，还有随意摆放的奢侈品和衣物，愤怒的一把抓住胖子，看着我，回答我的问题。归晋之民的计划到底是什么？救主会其他人呢？然而胖子只是一直喊着：“我不知道，不要碰他们。”见此，一哥将其摔在地上，没用了，已经疯了，走吧。闻此，怀师却让一哥先走，他稍后就跟上，而后走到胖子面前，询问他那个戒指从哪里来的。听到这话，胖子哆哆嗦嗦表示：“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都是我捡的。”对这答案不满意的怀师将问题再问了一遍，紧接着更是将一把劫灰塞到他嘴里，而后拿起他的手办当着他的面捏碎，这让胖子瞬间崩溃，哭喊道：“你为什么要杀他们？为什么？我只是老老实实烧锅炉而已啊！那些东西他们都说不要的呀！我只是想给他们一些礼物。”知道再也问不出什么的怀师将胖子手上的一个戒指摘下，接着就往外走去。而在门口等着的一个担心的询问：“你还好吧？”闻言，怀师看着手中的戒指表示：“挺好的，好的不能再好了。”突然楼上有炸药爆炸，见此他们急忙往上冲去，而一路上的守卫早已死光了。这时一扇门后传来王海的声音：“我是上主的代言人，你敢杀了我，上主是不会放过你的。”冲进去就见一人正准备了解王海，那人赫然是戚家河洛。见状，一哥瞬间掏出手枪射击，然而子弹全都被他的双刀挡住了。这时王海惊恐道：“救命，快救我！我有钱，我有几千万，我什么都可以给你们。”但怀师二人没空理会他，此时已是2把手枪火力全开，却都伤害不了河洛分毫。只见他猛地冲到怀师他们面前，三人瞬间站在一起。悲惨少年在焚尸炉旁找到了父母的线索，一枚戒指，或许他的父母已经成了养分。此时的他迫切想了解真相，在看守焚化炉的胖子口中得不到答案的他，意外碰到了被追杀的王海，而他见到怀师二人便像是抓住救命稻草般，只要能救他什么都愿意给。然而面对刀枪不入的黄金圣痕那家，二人也很吃力。此时那家使出他的灵魂能力，凭空制造一道水流朝他们轰去，而那家也如鱼得水般加速向二人杀去。先以激将一哥轰飞，接着反手甩给怀师一个技能，高速旋转的水流将他淹没。只见怀师很头铁的选择硬刚，凭借利器祭祀刀冲出重围，出其不意给了那家一刀。乘胜追击之际，就见那家伸出第3只手，掏出一把枪对着他。好在他反应迅速躲开了。而一哥看着战力爆棚的怀师，那一双如火焰燃烧般的双目，宛如山中的恶鬼，整个空间都笼罩在他散发的绝望气息中，赞叹这小子不简单啊。不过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摘下面具的他冲向那家，想双眼对视催眠他，却被一尾巴扫飞。却见怀师想趁机偷袭，就被四手的那家轻松化解。而因为手臂受到祭祀刀的侵蚀，那家只能掏出闪光弹，一阵强烈的光芒爆开。过后那家消失得无影无踪，但王海却被补刀了。那家的毒顺着伤口往他身上侵蚀，此时他忍着剧烈的疼痛，咬牙切齿道：“是你，都是你们的错，很快我们都将死去。”而后自己动手结束了生命。这时顶层发生剧烈爆炸，无数碎石往下砸落，而逃跑的那家已恢复人身，正是戚家的河洛。他此时在和戚问汇报情况，而听到王海已死，但意外遭遇到2位追踪调查的生还者。戚问叹了口气，看来只能用备用方法了。
不知多久，回到家的怀师喝了杯灵智麻醉剂，它是由提蛇角做的，可以暂时屏蔽人的一切感情，令人变得冷静。此时怀师打量着手中的戒指，我父母大概是死了吧，有可能典当了呢，说不定，也有可能丢了呢，可能吧。而后站起身，谢谢你的药，我现在轻松不少，先去睡了。闻此，乌鸦安慰道，你确实应该休息了，怀师，好好睡一觉，什么都会过去的。地下室，乌鸦正在制作补全药剂，就快了，还差一点点。发育总伴随着成长，而成长的往往便是痛苦，这痛苦值得铭记和体会，它终将铭刻在身体中，与奇迹一起。这便是所有补全药剂中的最后一步，奠定圣痕的万能之基。睡吧，怀师，你的发育期即将结束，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的残酷教育，从此以后你会有光明的未来。至于那位不速之客，就交给这里的主人来解决吧。这个男人用匕首捅进自己的心脏，只为变成人面狼身的凶物，寻找少年报仇。然而他献祭生命得到的力量，却被一座房子化成的灵轻松捏碎，连少年的面都没看到，这是多么的可笑。第二天，市立图书馆，爱情正在查看情报。只见博士道：“来得这么早，看来你整晚没睡啊！你追加的调查结果全在这里。虽然不知道你是怎么想起来要去查一个完全不相关的线索，但你预设的可能性似乎成立的。七问和救主会之间确实存在某种联系。七问和救主会的合作，早在12年前就已经开始，不过很可惜，没有任何实际性证据能证明七问插手了归晋之名在星海的活动。不过我们倒是通过明日新闻查到了七问这2年暗中运行的项目。他想垄断澎湖边境的航线运输，这以七问的实力本该不可能实现。不过这段时间他频繁往来金陵，随后便取得了竞标资格，背后有人在支持他，这让爱情沉思。金陵原来如此吗？假若一个孤悬海外的边境中，所有生华者都要通过七世来进行往来和探索，这背后的庞大利益，殷家又怎会视而不见？没想到短短数年，七问从殷家的棋子竟能积攒实力到与殷家平起平坐的地位。随后像是想到了什么，询问博士能够确定吗？闻言博士无奈表示不能，想要证据，估计要去土里翻翻，但作为一种可能性，应该能解答你心里的疑问。近年来周边各国频繁的人口失踪事件，与七问在国内的走私活动重叠在了一起，也就是说，七问很可能在往星海偷渡人口。若果真是这样，那成千上万的活人进入星海，怎么完全没被发现呢？答案只有一个，那就是他们被送到了斋戒泉，而这应该就是救主会和七问合作的基础。七问源源不断地为归晋之民的活计提供粮食，而归晋之民则以救主会的面目对七问报以资金支持，甚至背地里充当他的白手套。这完全就是七问在殷家的翻版，真是活学活用啊！七问与归晋之民的勾结确实令七世的壮大变得合理，但是你手里应该还有什么待价而沽的东西吧？见此，博士掏出一个信封示意，这份情报的重要性不高，但应该是你关心的事情，我保证他物有所值，就收你3倍费用好啊！这些是8年前一所医院的病例。在8年前，星海市曾发生过一起未知病毒引起的小范围疫情，有近100人不明原因高热入院，患者最后或成了植物人，或出现了精神上的严重后遗症，医生束手无策。当时掀起了许多有关瘟疫的谣言，但最后却以病毒自行消失的说法被当作小问题而逐渐被人遗忘。这让爱情想到了噬魂饮，这应是一件利用被地域异化的病毒所造成的恶性事件，受害者众多。时任星海监察官竟然没有上报，看来把那个垃圾送到边境还是太便宜他了。8年前，正好是怀氏正式宣告破产的那一年，这些受害者全部是怀氏和七世的员工和关联者。原来七问也参与了呀！怀家倒下的那场大戏，全部串起来了。他住在价值10亿的祖传大别墅中，兜里却比脸还干净，只能说他祖上阔果。他的曾祖父怀广作为罕见的4阶升华者，在边境开阔中取得了大笔的财富，建立起了怀氏的家业，但他却交友不慎了。也因为自他以后，怀家再也没有诞生新的升华者。随着他的去世，怀氏开始没落。而在8年前，当怀氏资金链断裂的时候，备受怀家关照的殷家竟然落井下石，加速了怀氏的灭亡，最后由七家执行了对怀家的死刑。在殷家的授意下，七问吞下了怀氏航运的产业，并通过恶性病毒将知情者清理得一干二净，完成了血腥的资本积累。为了掩盖殷家对怀家的恶行，殷家不仅将七问推到台前，想通过他将所有利益尽归麾下，还留下了怀氏这个遗骨，给外界制造怀家的没落，是后继无人所致，将自己高高挂起。此时的爱情看着资料沉思，如果不是算漏了七问的野心，殷老太爷这手简直堪称完美。如今看来，怀氏父母卷款潜逃的事件也是早就写好的剧本，他们估计也已经要告诉怀氏真相吗？夜晚，来到爱情家的怀氏唉声叹气道：“同样是花园，同样是别墅，怎么我家看起来就那么穷呢？”爱情说天文会在星海的正式干员只有他一个，所以就索性在家办公。他应该 A 了不少场地经费吧？真是羡慕。等他来到爱情的办公室，看到新形象的爱情，瞬间愣了愣。片刻后，爱情好似才发现进来的怀氏，不好意思，我在提交一些上任遗留问题的报告。但见怀氏还是傻愣愣的看着他，不由询问：“你怎么了？”这才让怀氏反应过来，嘻嘻哈哈表示没事儿，大概是没睡好吧。这让爱情沉默了好一会，才道：“红手套的悬赏发下来了，
绿日的人一般在天文会和各国都挂有悬赏金，一共347万美金，我现在转到你的账户上。这让怀师大吃一惊，吞吞吐吐表示真的假的，却听爱情说恭喜你，接下来不用再为钱卖命了。另外，你杀死红手套的事情也被定义为一举，今后不会再有人找你麻烦了。我想我们应该解约了。怀师，说到底，你本来就无需对这一切负责，没有了为我卖命的理由，你应该回到自己的生活里去。我会在周报里进行上述和检讨，你很快就可以恢复自由。闻言，怀师脱口而出：“我走了，你怎么办？”这让爱情无奈叹了口气：“对不起。”接着不给怀师发问的机会，表示你该走了，希望你今后能够在自由的世界里实现自己的梦想吧。见此，怀师也没再说什么，只是在他准备关门时，却听到爱情接电话的声音：“你说戚问带人自首了？”他说：“自首就自首吗？”而等爱情来到特使处，就见戚问在悠闲的喝茶，而戚问见到他就感叹道：“家门不幸了，那么久没见，没想到一见面就让你看三叔笑话了。没想到我从小带到大的侄子戚培，却是个禽兽不如的东西。”而此时的审问室里，戚培还在述说：“7年前，是我诱骗怀军夫妇卷款潜逃，并在途中将他们杀害，我还种下噬魂引，杀死了怀家所有知情者，全都是我做的。